文川平行世界觉醒5金店系统。什么？你问阻拦锁有没有？有。1纳米光刻机有没有？有。可控核聚变有没有？有。别问，问就是有。恰逢央视举办平凡职业者节目，奖金1个亿，而13就这么开始了他的骚操作人生。直播间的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央视大型群像类直播节目《平凡的职业者》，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我们能有今天，离不开各行各业的努力奋斗。本次节目，我们将全程直播360位不同职业者的真实日常。随着美艳大方的主持人的讲解，直播间画面上闪过各种职业的人员。终于开播了，央视大手笔，360个直播间，这得多少摄影师？连卖保险的都有，必须支持。节目结束时，热度最高的职业者将获得1亿奖金。现在直播间将分为360个窗口，请选择您感兴趣的职业，沉浸式体验他们的生活。师傅，开始了吗？开始了。大家好，我叫13，延津朝北区中山大街273号万能5金店老板，缺扳手、少我4，我家啥都有，记得来照顾生意啊。开局就打广告，笑不活了。帅哥卖5金，这颜值不该去偶像剧吗？溜了，等等，他掏扳手的姿势好帅。13压根没指望赢那1亿奖金，他参加节目就图个免费广告，央视全年直播，这曝光率血赚，结果真选上了。老板，你这里有这个东西吗？说着，顾客把手机上的画面给13展示了一下。这是加热棒的调温器，有的。没走2步路，13就将货架上的东西取了下来。是这玩意不？20块。对，老板厉害。本来还以为他不知道叫什么东西，要跟老板磨叨半天呢，哪成想不到20秒，事情就解决了。叮咚，收款20元。我去，没想到主播这么年轻，干活这么利索，一眼就看出来了，这是真有点本事。不会是碰巧认识这个东西吧？爹，卖出1件5金件，价格20元，宿主获得2积分。比起收款的叮咚声，13更在意脑中响起的系统提示音。作为穿越者，他刚继承这家5金店，就激活了万能5金店系统，每卖出10元5金件就能获得1点积分，而积分可用来升级技能或者兑换商城的5金件。当然，最让13吃惊的不是系统商城，而是系统商城里还有2级甚至3级商城。1级商城市场还是一些常见的5金件，2级商城市场的5金件就特么离谱了。谁好人家5金店里会有战机引擎啊、20马赫超音速飞行器这样的东西啊？而且这样离谱的东西还有很多，不过价格也高的离谱，动辄就上千的积分了。而3级是灰色的，进不去。老板，有荷叶平头吗？有。老板，有水龙头吗？有。老板，有这个钻头吗？有。不一会的功夫，来了又走了好几个客人了，每个客人在店里待的时间都不超过1分钟。我去，这么多东西是怎么记住的？不是，这5金店东西这么全吗？咋啥东西都有啊？有的不是啥东西都有，有的是小哥能清楚的记得清楚所有的5金件都在哪个位置。这样利落的5金店主，谁不喜欢呢？很快13的直播间人数就已经翻了10倍。老板，有盒尺吗？有。老板，有设定箱吗？家里急用。有。老板，有。老板，我还没说什么东西呢。你说没说？我都有。小哥有点太飘了。老板，我要光刻机，你有吗？别说，万一小哥真有呢？就在这时，5金店进来一位英姿飒爽的小姐姐，她身姿挺拔，步伐利落，眉宇间透着军人般的锐气，瞬间吸引了13的目光。老板有绳子吗？有，要多粗的？我这陷沟里了，拖车需要绳子，你这有合适的吗？有，这东西在库房，我去拿。13突然想起店里最粗的钢索昨夜售罄，补货还在路上，剩下的细绳根本拖不动车，可直播间的观众都听着呢，他只能求助一次系统了。系统，我要兑换1根5米的能经得住一辆大巴车拉力的绳子。绳子每米3积分，兑换5米一共15积分，是否兑换？虽然有些心疼，但是13还是咬牙选择了兑换。片刻间，在13面前凭空出现了一团钢索绳子。操，系统你是不是搞错了？这绳子特么比老子的小拇指还细，你告诉我，这特么是能拉大巴车的绳索？我读书少，你可别骗我。宿主，这是严格按照你的要求给你的5金件，质量绝对有保证。不过仔细想了想，系统应该也不会骗自己。来了，久等了。这个时候来买绳子的美女正在接打电话。还是不行吗，院长？好，我知道了，我们会再想别的办法的。我也知道现在情况很紧急。对面美女看13拿绳子出来了，也没多想，
一边打电话一边同13进行交谈。老板多少钱？1米20，一共5米，100块钱，断了，包换的。美女直接掏出来100块钱，交给了13，拿着绳子转身就走了。13见此松了一口气，看来这小妮子并没有发现什么不妥，估计是数理化学的不太好吧。13小哥拿的绳结有点不对，这绳结有点细了吧？待会这小姐姐肯定会回来换的。原来13小哥是在打这个主意。宝，那真是有心机了呀！小哥长得挺帅，心机还挺深沉。大夏国产航母进入最后考试阶段，却被一根战机阻拦所卡住命门，战机连续17次起降失败。谁料我五金店售出的普通钢索就解决了这个问题，而且质量比军工产品更胜一筹。而戴哥便是这个航母项目中的一员，只因他一直思考阻拦索的问题，才将车子开到沟里去了。他拿着钢索走到车前，闺女，快把绳子给我，人家等半天了。戴哥妈妈从女儿手中接过绳子，递给戴哥爸爸。老戴，你去把绳子绑车上。戴哥爸爸迅速绑好车后脱钩，路人也在车前系好绳索，准备拖车。戴哥这边也刚刚挂断电话，看着眼前的场景也愣住了。这绳子怎么这么细？我去，被老板坑了。戴哥急忙上前阻止他父母拖车。爸，你快下来吧，这绳子太细了，根本承受不住，肯定一拉就断了。我再去换一根吧。自家父母都是农村人，学历都不是太高，对于这些没概念是很正常的。戴父从车中伸出头来，都挂上了，试一试吧，万一没事呢？是呀，五金店老板懂这些，闺女试一试吧，不行再换。戴哥憋着火，五金店那小子懂绳子，回去非得跟他掰扯清楚，这破绳肯定得断，但父母坚持，他懒得争了，有些事非得亲眼见了才死心。那好吧，妈你离远点，爸你们关好车窗。好嘞，放心吧。突然前车发力猛拉，戴父倒档配合，泥坑打滑使不上劲，全靠后车拖拽，引擎轰鸣，而细绳竟纹丝不动。这绳子打药了吗？这么坚强？等等，这不就是航母需要的绳子吗？五金店的绳子竟能扛住军用吉普，戴哥心跳加速，难道这不起眼的钢索真能解决国家级难题？疯了！但事实摆在眼前，该断的绳偏不断，转眼之间车子便被拉上来了。好啊，谢谢师傅了。没事，小事一桩，给你们的绳子。戴哥一把抓过拖车绳，指尖发颤，钢丝缠绕的普通外表下竟藏着惊人的拉力，他恨不得立刻冲回实验室。这乃是普通绳子，这可是国之重器啊！爸妈，我有急事，给你们打车去机场，下次再陪你们。好，工作要紧，别太累，注意休息。说完，戴哥带着绳子，一脚油门朝着夏国军工研究院驶去。13的五金店迎来短暂清闲，晨间高峰刚过，急着买零件的顾客挤完早市，账上已躺着1000多营业额，积分又涨100余。13呀，我家烧水壶坏了，帮我看看呗。行，我阿姨，我给你看看。好，13小哥还会修东西呢。不是五金店吗？还有这服务，还有修热水壶的，我一般都是坏了直接买一个。我阿姨，你这是耦合器坏了，换新的10块，给个零件钱就成。行，给我换上吧。13，上次别家要20，我干脆买新的，还是你这儿实惠。其实吧，这壶也就20-30块钱，可老一辈啊，能省则省。修好了，我阿姨，您拿回去吧，以后多照顾我生意啊。放心，13，以后我家老头子买五金都来你这。说完，便提着水壶走了。在空闲的间隙，13换出了系统界面。系统花费100积分，提升1级维修技能。宿主花费100积分点，提升维修技能从3到4级，提升完成。维修技能升级的快感，电流般窜过13全身，从2级的小家电到3级的空调电视，如今4级了，就算智能产品，他都可以信手拈来。也不知道能升到多少级，这以后会不会升到会修飞机？随着13能修的电器增加，他觉得有必要再打一波广告了。老铁们补个通知，本店全能维修，来啥修啥，价格绝对良心。吹牛吧，老师傅都不敢这么夸口。小哥，让你修火箭，你能修吗？别说火箭了，能把所有家用电器都维修也不太可能。眼尖的兄弟看好了，点赞破百，当场打脸。哈哈，这就不必了吧？谁家开店的不吹点牛呢？其实，在很多人看来，这并没有什么，但是网上就是有很多爱较真的人。哈哈哈，这么快就满100点赞了，等我去打脸老板。13这边一会的功夫，来了好几个修东西的。李大爷，您这热水壶耦合器坏了，10块。赵大娘，您这热水壶耦合器坏了，10块。孙爷，您这热水壶耦合器坏了，10块。急了，咋全是修热水壶的？这玩意儿特爱罢工啊！哈哈哈，
过来人表示，这水壶的耦合器是真容易坏，笑死我了，我都快会了。只要拿热水壶过来的，一律耦合器坏了10块。老板，我和他不来电，是不是耦合器坏了？没13小哥，大爷大妈可咋整啊？不过除了修热水壶的比较多，其他的还有电饭煲、茶吧机、洗衣机、小太阳，什么东西都有。这些东西13统统都能干净利索的修好。好像还真是什么东西都能修啊。目前来看，还没有什么东西能难得住小哥的。金项链也来五金店修，这届顾客路子也呀。五金店、金项链都带金，好像也没啥问题。关键是老板还真特么会修，业务这么广的吗？与此同时，13所开的万能五金店不远处来了一个不速之客，他叫张宁，是个摄影爱好者，也是个主播。今天他刷到直播间时，居然遇到一个说什么都能修的主播，刚好13开播说的地址离他家也近，他也开启直播，顺便蹭蹭这波流量。家人们刚看平凡的职业者直播的时候，刷到个五金店主播，号称全能维修，这能忍？今天我们就来盘盘他。穿越五金店主，只因直播说了句没我修不了的东西，结果真被同行上门打假，谁料我反手修好打脸，直播间瞬间炸锅。此时张宁拿着无人机，举着手机来到了13的店铺。老板，这个能修吗？我之前看你直播说什么都能修，这无人机不会搞不定吧？这是刚才直播里那个叫吴江战士的博主吧？没想到真来了！我操，最新款吴江18000的玩意跑五金店来修，老板不会惨遭滑铁卢吧？因为13一句不算口误的口误，居然还真有人找上门来了。我先看的。行，但丑话说前头，要修不了直接认，别找借口。修得好，5000块双手奉上。啥无人机型号，啥故障原因，13全当耳旁风，只听到了5000块仨字，这单不接是孙子。他3两下就查出了故障，可惜店里没这零件，但系统里有啊。看13看了半天，一点反应也没有。张宁等不下去了，老板，行不行？给句痛快话，修不来就认栽，别特么磨叽。能修，稍等一会儿，我去拿点零件。仓库里，13打开系统面板，花1积分兑换了所需零件，这也太划算了，1积分换5000块，简直白捡。看着系统里20积分的红外改装模块，13咧嘴一笑，给你加个红外功能，算对得起这价钱。兴许这小子以后还会带更多无人机来呢。13两三下换好零件，顺手把红外模块也装了进去，不一会，无人机便完好如初。先生，无人机修好了，还加赠了红外模块，虽然用处不大，但平时玩玩还行。此刻张宁完全愣住了，这就修好了？行，我出去试试。不会真修好了吧？我赌10块钱的，肯定没修好。这要是也能修好，我真是给老板跪了。张哥别最后没把老板盘明白，把自己给盘了。随着无人机的升空，手机上也显示出清晰如洗的实时画面。卧槽，真修好了，牛呀！本来他是想给13上一课，结果反被13给上了一课。但花5000就修好了他价值18000的无人机，这也让他感到十分惊喜了。13小哥厉害，钱一分不少给你，以后无人机坏了还找你修。好嘞，欢迎下次光临。我没看错吧？居然真的修好了？不是，你一五金店老板居然还真会修无人机？难道他真的是陨落的天才？哈哈哈，这个小哥本来是来盘13小哥的，结果直接被种草了。13的直播间人气又涨了。就在张宁还在玩无人机的时候，手机铃声却响了起来。强子，啥急事？平时你可不常打电话。他们都是无人机发烧友，张宁建了个群，是群主。强子跟他关系不错。宁哥，龙源郊区树林走丢个5岁孩子，20小时了，警方缺人手，想让我们用无人机帮忙搜救。我马上到，通知群里其他人了吗？都通知了，能去的都会去帮忙。说完，张宁挂断了电话，将钱给13扫了过去。13小哥，钱转过去了，我还有事，就先走了。13点了点头，转头走向了五金店。其实他刚才听到张宁他们的谈话了，但却帮不上忙。若能相助，他定会。龙源郊区位于燕京外围，占地120平方公里。张宁赶到时，儿童失踪区域外围已停满警车和消防车，现场指挥小组正在找他。一名帽子叔叔拦住了想要进去的张宁。你好，我是用无人机来帮忙搜寻孩子的，十分感谢你们能来帮忙，这是应该的。张宁直播间里的网友们也在来的路上知道了事情的起因。我去，阵仗这么大吗？孩子掉20个小时了，那真是危险了。确实，郊区有野狗、野猪出没，孩子独自在外也很危险。张宁很快与强子等人会合，便开始了搜救工作。
5小时过去，已到下午2、3点，他们无人机反复充电数次，依然毫无线索。张宁的无人机也已是第3次充满电起飞。我记得小哥说有个什么红外模块，打开试试看，反正死马当活马医吧。红外模式开启的瞬间，无人机传回的画面让张宁浑身起了一层鸡皮疙瘩。这也太他妈不可思议了吧！红外模式下，整片森林化作暗红幕布，薄雾如赤红火点。他迅速扫描完自己的负责区域，随即调转无人机，协助其他人员展开搜索。宁哥，你的无人机怎么来我这片区域了？我的搜完了，没发现孩子，来帮你查看一下。张宁说完，强子瞥了眼他的无人机界面，顿时瞪大了眼睛。卧槽，这什么鬼？宁哥，你开挂了呀？透视实锤了！今天在五金店装的，老板给升级的。五金店，宁哥，你该不是路上顺手采了把野菌子吃吧？现在说不清，之后再跟你详细说吧。突然，强子大声惊呼道：“那是什么？好亮啊！看起来好像是个人。宁哥，快飞过去看看！”好，稍等。随着无人机飞过去，画面显示了出来。卧槽，真是个人，在树底下躺着呢！找到了，我们找到了！众人的欢呼一瞬间引起了周围所有部门人员的注意。是找到了吗？很有可能是，要不您看看。说着，便将操作屏幕递给了杨警官。这是什么？是热成像吗？您真是见多识广，这确实是热成像。杨警官盯着热成像画面，瞳孔骤然收缩，那团模糊的热源9成就是失踪的孩子。他飞快锁定坐标，抓起对讲机，开始指挥救援。穿越五金店主只因不想当奸商，修理无人机时顺手多加了个红外模块，效果竟比军队的还要清晰，结果就被民警、武警和消防的叔叔同时盯上了。知道孩子位置后，救援很快，不到10分钟，救援人员就赶到树下，发现了昏迷的小孩。报告领导，我们找到孩子了，马上送去医院。得知消息，救援人员一片欢呼，张明激动不已，恨不得当场给远方的13克一个，毕竟这红外模块可帮了大忙。什么这玩意没啥用，随便玩玩。13小哥也太凡尔赛了。13是真不爱吹牛，说能修就真能修，只是把王炸当3。知道孩子被找到了，杨警官也松了一口气，但顿时他又打起了张明无人机的主意。这时，助理警员小宝过来。杨警官，孩子已获救，外面很多记者想采访您，您要不要出去讲2句？让他们等会，我这有更重要的事。杨警官一改往常严肃的形象，笑眯眯的和张宁搭话。同志，这个孩子是你发现的，稍后我们会为你颁奖的哈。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小兄弟，请问你这个改装的红外模块是在哪里改的？我们的设备也想要加装一下。杨警官略显尴尬，自家警队的标准无人机竟比不上发烧友的改装机，他还得向对方请教，实在有些抹不开面子。帽子叔叔也想要改装。这东西这么有用吗？刚才那个五金店老板不是说没啥大用吗？让宁哥随便玩玩呀。看这情况是随便玩玩的吗？也是，宁哥立功，多亏五金店老板的改装模块。张宁还没开口，武警与消防负责人也赶了过来。毕竟孩子获救的发现或成需问询入档，瞒不住人。他无人机搭载红外模块的事，自然也被他们知晓了。老杨，无地道呀，想吃独食吗？听说这次找到孩子全靠那台特殊无人机。老杨，你来的真快，都不等我们。武警和消防的负责人虽听说了无人机的事，但没亲眼见识过那台改装无人机的。小哥，你这东西哪改装的？说着，他就拿着张宁的操作设备看了起来。卧槽，这比我们的还要清晰，这必须要加装。见武警负责人半天不动，消防负责人一把抓过操作设备，顿时也一脸震惊，反正眼神里透露着想要。小哥，我们消防大队的10架无人机也全要加上这个模块，太厉害了。我们武警大队的所有无人机也要加装这红外模块。杨警官一个白眼，直接翻上天。刚才是谁端着架子说派出所看上的装备，我们武警看不上？结果这回抢的比谁都起劲。张宁也被此刻的场面整得哭笑不得。3位领导，我是在一个五金店里改装的。啥？五金店？杨警官不信邪地问道。这五金店是我们所理解的五金店吗？是呀，就是我们平常买五金件的地方。3人面面相觑，半晌才消化完这个消息。确实，五金店怎么就不能有这样的人才了？那这个五金店，它地址离咱们这里不远，要不我带你们去吧？那多不好意思。上车，出发。看了这么半天，我觉得我会修热水壶了。我和气都买好了，就等我家热水壶坏了。这五金店还真是啥都有，快1天时间了，还没见哪个顾客是空手而归的。这是顾客要的都正常，但凡要是来个要火箭推进器的，你看主货能拿得出来吗？你这就是杠精！上午的时候就有个杠精已经被主播给开走了啊！刚进门的那个怎么那么像那个杠精？这边张宁风风火火的跑了进来，
跟着进来的还有杨警官等3人。13小哥，我给你拉了一笔大生意。民警、武警、消防3部门的人站在一起，气场凛冽。本就拥挤的五金店更显闭塞，压迫感瞬间拉满。民警、武警、消防联合出动，抓个五金店老板这个大阵仗。此刻，直播间的弹幕已经炸成烟花，而摄影师也下定了决心。这泼天的流量也要播到底。卧槽，什么情况？民警、武警、消防队的怎么都来了？该不会五金店腐败？这下刺激了！节目刚开播第1天，就有职业人被抓进去了，节目可真是闹笑话了。五金店主犯了天条了！此刻直播间弹幕直接疯魔，什么史上最萌主播，什么开播首日惊动3部门联合直播间热度直接蹿上榜首。正在装偶和气的13茫然的抬起头来。不是，这哥们谁？今天上午才认识吧？怎么下午就叫我哥了？兄弟，怎么火？现场气氛瞬间凝固，张宁脸上的笑容僵住了，这才意识到自己一路吹嘘的13小哥，居然连自己名字都不知道。今早急着打脸，忘记自我介绍，真特么尴尬。13小哥，我的错，之前见面忘了说了，我叫张宁。紧接着，张宁随即分享了今天用改装无人机成功救援小孩的经过，并提到民警、武警和消防部门的领导们也有意效仿，想对各自的无人机进行类似改装。妈呀！五金店老板随手改装的无人机模块救了一个小孩，所以民警、武警和消防3个部门的人一同来，是为了改装他们的无人机。老板说没用的模块，现在3个部门抢着装，还能说没用吗？老板有点太凡尔赛了。老板不吹牛，就是爱撒点小谎是吧？不是，你五金店要给帽子叔叔改装无人机？杨警官等人此时也是有些惊讶，本以为改装无人机的是个五金店的中年老板，没想到竟这么年轻。魂川五金店主进店的顾客个个闪电出手，从不空军。每次客人探头问这个能修吗？我那句标志性的能修，必让百万网友爽到捶桌。如今江湖人称通便区一哥，只因我这流水线般的成交速度比窜稀还顺畅。13小哥是，我叫杨龙，你可以叫我杨警官。杨龙礼貌的和13握了握手。看你这是在这拍个节目是吧？我们在这不影响吧？在来的路上，张宁提到13在参加央视节目，杨龙出于礼貌还是提前问问。不影响，不影响，来的都是客人，会影响啊。13松了口气，幸好张宁解释了缘由，不然他还以为自己犯事了。知道3位是为无人机红外模块而来，他心里就有底了。呵呵，大生意挣谁的钱不是挣？毕竟红外模块也是五金件，只要价格合适，改装费不要都行。那好，13小哥，您能给我们的无人机也装上红外模块吗？13点了点头。当然可以。那这费用问题，既然是你们警局和消防队要，那肯定是答应的。费就不要了，就要个零件费就行了。红外模块1000块钱，您看行吗？杨龙3人眼前一亮，只要1000块零件费就能让上万的无人机性能飞跃，这买卖太划算了。行，我们稍后就将无人机都送过来。杨龙喜出望外，13更是暗喜，系统里20积分的模块转手就赚80积分，这下再也不愁积分不够用了。成交，先免费改装5架，3天后来取货时再带5架来，咱们分批进行。虽然改装挺挣钱的，但五金店才是成本，得留足时间照看生意。听到第一次改装才5架无人机，杨龙几人顿时急了。我们派出所要改装3架，杀你们派出所要3个名额，我们武警最紧迫，先紧着我们，你们下一次再送过来怎么样？太多了吧，就跟你们武警全要了，我们消防的也很需要。3人当场争论了起来。太牛了，这五金店给警察叔叔和消防大队供货。靠，看来我还是低估了老板这东西对帽子叔叔的用处，居然都抢起来了。开播第1天就救了一个孩子，真是太厉害了。这算是卖五金件给帽子叔叔吗？别争了，石头剪刀布，输的改1架，赢的各2架，就3天，认赔。其余2人也同意这个方法。最后武警负责人输了，看得一旁的吃瓜群众忍俊不禁。燕京吴江无人机公司总部办公桌前，今天救人的这款无人机是我们的吴江无人机吧？是，也不是。什么意思？无人机是我们的无人机，但是救人的那个红外模块不是我们的，全凭那个模块才发现了那个孩子。红外模块什么东西？红外模块的红外热成像技术。周凯作为清华电子系高材生，立刻意识到红外热成像无人机的巨大商机。普通用户只需拍照，但民警、消防等特殊行业需求更为迫切。马上召集所有设计人员，讨论如何增设红外模块。助理转身离去。半小时后，会议室内已坐满吴江无人机公司的高层与设计人员。周总，加装红外模块需增加3000元成本，这已是底价。周凯眉头一皱，警方拿到的红外改装报价仅1000元，
自家3000元的定价毫无竞争力。既然拼不过，那就谈合作。他肯定吞不下这个市场，联手挣才是共赢。希望他不要不识抬举。深夜11点的燕京军工工程院依然灯火通明。小戴，你把我叫过来，什么事？老师，您看看这条绳子。袁明章接过绳子，仔细端详，感觉跟普通的绳子差不多。这绳子有什么问题吗？老师，您猜这条绳子的极限拉力是多少？这粗细，撑死3000牛的拉力，连半吨都扛不住。起初戴哥也是这么认为的，然而刚才测试的结果却是狠狠地打他的脸。老师，经过测试，这条绳子能承受超过5吨的重量。这怎么可能？5万牛都没断，不可思议！继续测试，看看它的极限在哪里。戴哥将绳子固定在拉力测算器上，继续测试。8万2000牛的时候，绳子开始断裂，而他们也停止了测试。太好了，这就是理想中的阻拦索。小戴，这个绳子你是在哪个公司发现的？老师，这是我今天在五金店花100块钱买的。袁明章一个趔趄，差点没有站稳。现在的人们生活水平都这么好了吗？五金店都卖这种绳子。随后，戴哥详细的给袁明章讲了买绳子的经过。既然他卖给你这条绳子，那么他一定知道这条绳子完全能够拉动一辆小汽车。戴哥眼睛一亮，觉得老师说的十分有道理。当务之急是召集其他工程研究员，分析确认这条绳子是否真的能作为航母阻拦索使用。一旦确认，我们再去找那个老板。景点晚上11点，这里灯光依然亮着。13已经完成了杨警官他们的5台无人机的改装工作，改装技能升到了6级，维修技能也升到5级。13也发现自己知道了更多关于机械工程学以及材料方面的知识。这应该是改装技能提升带来的效果，我感觉自己强得可怕，万物皆可修。然后他开始研究起今天从系统里卖出的绳子，这绳子的材质倒是不是很特殊，是由高强度的钢丝编制而成，但是牛就牛在它的编织工艺。这是个好东西，要是自己能制作，以后就不用系统积分兑换了。随即13又打开了系统，果然就找到了他想要的东西——绞骨机，这正是编织钢绳所需要的机器。真特么贵！然后13花了100积分兑换了绞骨机，因为有说明书，他很快就研究明白了。贵有贵的道理，这玩意居然是全自动的，试试看。说完，13就开始动手制作起来。我直播卖5金，修理电器，结果各地警方纷纷关注，并给我刷火箭。只因我店里什么都有，而我什么都能修。开播第2天，13的直播间一大早就十分的热闹。哈，网子又来了，哭了！昨天学主播用耦合器修热水壶，结果我家热水壶炸了，一看就坏，一学就废。来看直播就想知道五金店缺啥，缺货我就撤。我和楼上一样，来看直播就想知道啥不能修，有不能修的我就撤。看着直播间疯狂上涨的人数，13按照老规矩，还是先打一波广告。大家好，我是万能五金店老板13，缺啥少啥，我家都有，东西坏了啥都能修。刚打完广告，店里就来客人了，13也依然十分的干脆利索，顾客还没喘口气，东西就已买好，付款走人。哈，我等1天直播就是为了等这一会。老板，能来我家楼下开分店吗？我天天买螺丝钉，1天1个。老板这么刷有对象吗？没有的话，我不介意。这小哥这卖货速度，美女计还没喘匀就被送出门，哪来的女朋友？刚开播不久，13的直播间就被燕京警方和燕京消防大队的官方号关注了，并且收到了他们送来的火箭。我操，啥情况？这么多警方和消防的关注了主播。我刚进入直播间，来到主播犯法了。一个五金店老板那么排练吗？警方官方号刷礼物？不是，到底发生了啥呀？有没有可能他们是在催小哥？赶紧给他们改装无人机。官方号发火箭催主播，看来是真着急。不对呀，那别的警方为什么关注主播呀？各地警方关注13直播间，源于张宁用红外无人机成功救人的视频走红网络，燕京警方和消防已着手改装无人机，其他地区也纷纷跟进，希望提前掌握技术，为未来合作铺路。13小哥，我又来了。五金店才刚开店不久，笑眯眯的张宁又来了。还是好事情。什么好事情？张宁因用无人机成功救下1名儿童，被燕京市政府认定为见义勇为，获得5万元奖金及媒体采访机会。他主动提出与13平分奖金，并共同接受采访。他认为13至少有1半功劳。这小子还挺仗义，居然还想着我。13思索了片刻，决定这钱还是不拿了。13小哥，奖金可以不要，但采访必须一起上呀，要不然我一个人接受采访，我不踏实。行，我接受了。这不又是一个免费为五金店打广告的机会吗？很快，1名年轻女记者带着一个摄影师走了进来。
头回在直播间里，见记者采访别人，主播牛呀，这就成先进典型被采访了，哈哈哈！两台摄影机互相对色，有点搞笑了。女记者在来之前已经做了充分准备，向13说明来意后，便立即开机采访。您好，我们是朝阳日报记者，想采访您和张宁先生救援失踪儿童的事迹。采访进行了10来分钟，最后记者请两人各用一句话总结。很荣幸能救下孩子，再有类似情况，我依然义不容辞。万能五金店什么东西都有，包括维修服务，什么东西都能修，地址就在。听到13打起了广告，记者和摄影师一脸错愕，而对面的摄影小哥则一脸得意。一旁的张宁也傻掉了。哥，人家采访你英雄事迹呢，你搁这打广告。哈哈哈哈，又打广告，我也是真服了。主播笑死我了，央视节目直播打广告也就算了，人家来采访你也打广告，主播真是个小机灵鬼。采访完13和张宁，记者和摄影师就走了。张宁贱兮兮的凑了上来：13小哥，想请你帮个忙。还是改装无人机吗？是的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时间。昨晚张宁在群里分享了改装无人机救人的事迹，加上强子的添油加醋，惹得一众发烧友眼红，现在都吵着要加装红外模块。我一个卖五金件的，总是帮别人改装，这也不是事。要是有人能帮我改装就好了。13正头疼时，一辆劳斯莱斯幻影悄然停在他的五金店外，引得周边商户纷纷侧目。在这个街区突然出现这样的顶级豪车，着实罕见。西装笔挺的周凯从车上走下来，一脸错愕。我本以为能给吴江无人机加装红外模块的，肯定得是大厂高材生或者科技达人，怎么都没想到，居然是个开五金店的。随后他便独自一人走了进去。老板是来买五金件的吗？不过13看到来人的时候也有些纳闷，哪有穿西装来买五金件的呀？身后的张宁一下窜了出来。卧槽，您是周凯周总吧？张宁一眼就认出了周凯，作为吴江无人机的铁粉，他场场发布会不落，对这位亲自站台的 CEO 再熟悉不过。吴江无人机，全球无人机巨头，其 CEO 周凯空降13直播间，瞬间引爆网友震惊。与此同时，职业钓鱼人选手的直播间里，哈哈哈，谁说我不能钓上鱼来的？钓鱼人邓源刚刚钓上来一条30斤的鲢鳙，昨天刚开播他就放下豪言能钓上大鱼，结果直接来了个空俊，到最后直播间人都快走光了。今天刚开播就上鱼了，直播间刚有点热度，结果又跑光了。他都怀疑是不是直播间出问题了。带着疑惑，邓源看向了直播间的评论：还看什么钓鱼？去看五金店老板呀！五金店老板有什么好看的？有钓鱼好看吗？吴江的老总周凯空降五金店，你说好看不好看？我操，这么牛逼，这一定得去看看。这么一看，钓鱼确实不香了，去看看热闹。邓源十分无语，他不认为吴江的老总周凯是不请自来的，肯定是13用某种手段请来的，所以他准备给这个五金店老板搞点事情。你不是什么都能修吗？难道你还能修车？巧的是，邓源那小舅子总自诩业余组顶级摩托赛车手，奖杯没拿过，车的问题倒不少。想到这，邓源突然灵光一闪，瞬间便有了主意。直播卖五金，无人机公司的 CEO 亲自来我店里寻求合作，只因我掌握的技术能让他们公司的股价至少暴涨50%。五金店里，13看着激动的张宁，一阵无语。周总好，我是您的铁杆粉丝，我叫张宁，也是吴江无人机的发烧友，真没想到今天能在这里见到您。周凯稍微有些失望，以为面前之人是13，不过他还是微笑着向张宁伸出了手。我来这里是来找13的。哦，我旁边这位就是13，万能五金店老板。我就是13。您好，我是吴江无人机公司的 CEO， 我叫周凯。哦，你好。13淡淡的回复道，表情并没有多少变化。这反而让周凯有些欣赏他了。13小哥，我听说你为我们吴江无人机改装了一个红外模块，我能亲自试一试吗？行，没问题。10分钟后，无人机平安的降落在五金店门口，周凯满脸惊讶。13小哥，直说了吧，你设计的无人机红外模块太惊艳了，我们吴江想合作接货，能量产吗？一语激起千层浪，13的直播间瞬间就跟炸开了似的。哇操，无人机巨头居然准备向一个五金店寄货，哈哈哈！吴江无人机配件厂商万能五金店，这属实有点搞笑了，全国最盘面的五金店了吧？其实周凯的算盘13很清楚。随后周凯继续说道：我们需求量很大，您能稳定供货吗？如果产能有限，是否考虑转让技术？价格绝对让您满意。交出技术，那我的积分还怎么赚？开玩笑呢，我们能完成供货，这点您放心吧。13小哥，吴江的订单量可不是小打小闹，您确定真能吃得下？确定，可以将这个写进合同条款里，如果完不成供货，我担全责。既然13都这样说了，周凯也不再多问什么。不过我也有个要求。说来听弟，
凡是改装红外模块的无人机，要和五金店以联名的名义来售卖。听到这话，周凯瞬间惊呆了，看着笑眯眯的13。现在的年轻人这么敢想敢干吗？其实13也不是这么敢想敢干，他只是想为自己的五金店打广告而已。卧槽，五金店和吴江无人机做联名，感觉有点奇怪。吓死我了！13小哥为了打广告，真是无所不用其极了。这要是真成了，那广告可太硬了。吴江万能五金店联名无人机，可太有意思了。周凯权衡利弊之后，便同意了13的要求。好，我同意了。周凯的一句话，如同核弹落地，炸得13直播间满屏问号。我操，竟然真的同意了！真是人有多大胆，地有多大产。我13小哥是真牛逼。我愿称之为夏国最有台面的五金店，牛批！13小哥为了卖个五金件，真是无所不用其极。此刻的张宁像是在看鬼一样的表情看着13。13小哥，你真是太牛皮了！后续合作的详细方面，我会派我助理来跟你一一敲定。该聊的都聊完了，可是周凯还没有离开的意思。周总，您还有什么事吗？13小哥，你这本事开五金店太浪费了，来当我们的设计总监，工资比你现在开店赚得多。我好心和你合作，你居然想让我去当牛马！一旁的张宁不断给13使眼色，意思是让13赶紧答应。周总，我还是喜欢开五金店，对不起，辜负你好意了。13略带歉意地回绝了周凯的邀请，而直播间的网友此刻比13还着急。到底还是年轻人，五金店老了，它还不一样吗？自不血亏呀！吴江的刀粉，别人挤破头都抢不到。就是噻，年轻人应该锐意进取，努力拼一把，而不是躺平。13的拒绝并没让周凯感到意外，但失落还是要失落的。那这样，我给你留个名誉设计总监的位置，可以直接和我对接。以后我们公司要是采纳了你的设计方案，会给你丰厚的报酬，但平时无底薪。说完之后，周凯便离开了五金店，张宁也跟了出去。13则是继续卖自己的五金件。老板，这东西能修吗？能修。当13转身后，看到一个甜美少女居然拉了个破了一个洞的马桶来修，他都惊呆了。这玩意换一个就好了嘛，还爱修。其实还真不怪人家姑娘不买新的，别人认床，她认马桶，去其他地方就便秘。而他这款马桶商家早已下架了，买不到新的了。卧槽，这怎么不是马桶吗？哈哈哈，不是怎么还有修马桶的呀？我真的笑喷了，这咋修？买个新的不好吗？13小哥话说早了吧，这下看你怎么办。看着眼前的马桶，即使已经被洗干净了，也依旧让13感到有点恶心。小姐姐，为什么不买新的？这有什么好修的？其实13是真不想修这玩意儿。能换早换了，但我认马桶不是这个就拉不出来，反正我不管。你刚才说了你能修，你就要保证给我修好，我与马桶共存亡。听到这话，13都有些想笑。好，能修。直播间网友万没想到13真的能修马桶。不是，你还真能修马桶。主播，你要是能将马桶修好，我给你刷个大火箭。老板，快点修吧。先别急，去给我买2袋方便面。老板是打算边吃边修吗？哈哈。还愣着干嘛？还修不修了？赶紧去。哼，好好好，我去还不行吗？要最便宜的。要卤蛋火腿肠吗？我请你。不需要，你赶紧去吧。过了一会儿，少女便将方便面买了回来。给你2包泡面，期望不会撑死你。13接过泡面，笑着说道：“谁说我让你买泡面是用来吃的？”老板，我读书事少，又不是傻子，泡面除了吃还能干什么？泡面还可以修马桶。听着13的话语，少女陷入了沉思。难道他要用马桶煮泡面？咦，真恶心，不敢想。随着13一顿操作，最后喷上漆，马桶就像新的一样。一旁的少女被震惊得合不拢嘴。直播卖5金，用泡面帮顾客修马桶，她居然怀疑质量有问题。老板，这用泡面修的结实吗？承重300斤，稳如泰山。说着，13一屁股坐上修好的马桶。你看没有什么问题吧？这主播有点东西，这种修理方法是咋想到的？难道真要把火箭拉过来，才能难得住五金店老板？老板，修马桶多少钱？快点，我憋不住了。不要钱，快去吧，别拉我店里了，以后常来照顾我生意。说完，少女抱着马桶一溜烟的跑了。30分钟后，少女满脸舒爽的坐在马桶上。她打开手机，发现自己所在的直播平台上私信999加，直接爆满了。原来少女名叫郭小玲，是一个科技类型的主播，粉丝也有100多万。突然她的手机响了起来。郭小姐你好，之前您来我们店里看了我们50 mini 这款车型，请问有购买意向吗？你们的车型我挺喜欢的，颜色我不喜欢。郭小姐，颜色可以让人改呀，喷漆码很简单。突然她想到刚才13帮她修马桶喷的漆，喷完后完全无色差，
跟之前一模一样。正想着怎么照顾13的生意呢，这办法就来了。那好，给我订一辆吧。万能五金店里，自13用泡面修好马桶后，附近的网友就癫狂了。老板，我这个桌子破了一个角，能用泡面修吗？能修。老板，我这个碗碎了，能用泡面修吗？能修，就是喷了漆就不能吃饭用啊。没事，13小哥，我修好回家供上。13小哥，这些网友演都不演了。13非常无奈，今天全是想用泡面修东西的。最后，他去隔壁买了一箱泡面，省得来回跑。我13小哥自己买了箱泡面备上了。在五金店里卖泡面，恐怕还只有我13小哥的五金店了吧？一下午的时间，13都在用泡面修东西。来点正常的东西让我修修吧。老板，这摩托你能修吗？打不着火了，我找不到问题。能修能修。13高兴坏了，连忙起身去迎接。姐夫，我到你说的这个五金店门口了，真能修摩托车吗？这家师傅不仅会修，还会改装，要不然我不会介绍给你。眼前这位就是被钓鱼人邓元忽悠来修摩托车的小舅子蔡坤，就为了落13的面子，邓元这老小子竟然弄这出。姐夫果然没骗自己，先不说别的，这态度就挺好。直播间网友看到这一幕都呆了。不是，你一五金店老板难道还会修摩托车？这估计也是个小黑子，想搞主播，结果没想到13小哥真敢修。又来一个修摩托的，这拿五金店老板不大爷了。兄弟，你这摩托车哪里有毛病？我也不知道，就是打不着火了。随着13的一顿检查，不过2分钟就发现了问题。师傅，哪里出问题了？活塞环坏了，换个新的就行。师傅，你这五金店里还有活塞环？当然有。随后13便去仓库拿出了用3积分向系统兑换的活塞环，迅速换上，打火，摩托车直接启动成功。活塞环30，维修费50，请问老板是扫码还是现金？这就离谱，一下就修好了，我上我也行。难道老板改车真的很牛皮？试试看。老板，钱转过去了，您能改装摩托车吗？我想将我的摩托车改装。终于可以不用继续用泡面修东西了。能，必须能，改装要2天左右。没问题，改装费不超过5万块钱就行了。留个电话，改好了我联系你。与此同时，燕京军工研究院里众多研究员聚在一起，一天一夜没有休息，全都顶着一圈黑眼圈。居然真的完全达标了！小戴，联系辽阳号的舰长张扬，就说航母战机索兰索这是有着落了。1刻钟之后，办公室，事情就是这样。五金店的绳子，老板背景干净吗？这是他的档案，你看看。随后，张扬拿起文件看了起来。张舰长，这事确实需要你们军方跟进一下，不要让技术流传了出去。那我们动身吧，这事不能再拖了。1个小时后，几辆军用吉普在了13的店门口，当地警方也被调度了过来。此时的杨龙满脸懵逼，这地方他太熟悉了，昨天他才刚刚来过。就是这个五金店吗？是的，老师。丁，万幸收款10元钱。13笑着将手中的烧水壶交给了张奶奶。得了，张奶奶，下次有东西坏了就来我这里，我这什么都能修。好嘞。因为现在店里没人，13便准备接着去研究改装摩托车的事情。他刚一出门就愣住了。什么情况？这是怎么了？此时的军警2方人马看到13出来，所有人的眼光瞬间聚集在13身上。此刻13的直播间瞬间炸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好几辆军用代吉普，主播一定是贩卖奶粉了，这么大阵仗。看到人群中的戴哥，13也就知道对方因何而来，心里也就有底了。这绳子这么厉害吗？这么多大佬前来。你好，13先生。13礼貌的和袁明章握手。我们这里有很重要的事情要问你，您方便关闭直播吗？可以。随着直播间的关闭，摄影师也知道这地方不是他能待的，直接就走了。13先生，我叫袁明章，是咱们燕京军工研究院的院长，你认识这绳子吗？这是从我店里卖出去的，当然认识。那敢问13小哥，这绳子你是从哪里进的？不是进的货，这绳子是我自己做的。13的话让在场的几人心头巨震，眼神惊颤。13小哥，我能不能问问你，你为啥想起来做绳子呢？就是感觉市面上的绳子不太结实，就自己做了。那这绳子你卖出去几条，有记录吗？我就卖出去1条，就是给了这位女军官。我叫戴哥。既然该问的都问明白了，袁明章也决定直接摊牌了。随后便详细的和13说了航母以及阻拦索的事情。我们这有2种合作方式，第一是我们买断绳子的制作和使用，你以后不能生产。第二，你给我们供货，我们以每条30万的价格采购。对方的财大气粗，震惊的1399不能回过神来。我在五金店直播，
随手错出来一根绳子，军方竟以30万的价格收购，只因这绳子是他们一直苦心研发的航母阻拦索。此时，军工院一众大佬正在我的店里和我交谈。抱歉，专利我不太想卖，所以我选择给你们供货。你再好好想想，这可不是一件小事。元老，我想好了，就由我给你们供货就行了。可以先按参数做个样品吗？我们想测试看看。13点点头，随即袁明章就将参数给了他。13看了看参数，转身进入仓库里，不多时又从里面出来了。出来时手里多了根钢制的绳索。元老，您看看这个粗细，这个长度合适吗？这绳子是你自己做出来的？我有一台制骨机，这是我用它做出来的。接过钢绳，袁明章和张扬几人直接在五金店里测量起了基础参数。这个长度和粗细都符合我们的需求。元老，您带回去吧，反正这玩意现在放我这也是摆着。袁明章笑眯眯的点头答应，他等的就是13的这句话。13，以后有什么问题也可以来找我，这是我的联系方式。袁明章递出了名片。元老，还想请教下，如果成功签订合同，我这算是为夏国军方供货了吗？算是吧。那我可以往外说吗？可以，不提及航母阻拦索就行。那就好，我这五金店的招牌越来越硬了。几人顿时无语了，这他妈是想要打广告啊！对了，13，国庆节当天辽阳号试水，我邀请你来参观。13本想委婉拒绝，但是袁明章一句话就让他瞬间闭嘴。到时会有大屏滚动，致谢为辽阳号航母做出贡献的企业，你的五金店也是之一哦。元老，我去，必须去。随后，袁明章几人便离开了。临走的时候，13将改装好的5架无人机交给了杨龙杨队。你小子可真行，生意都做到军方那去了。哈哈，小事小事。随后，杨龙将改装的钱转给了13。傍晚，一阵电话铃声响起。13，是我，袁明章。你好，元老。你制作的航母阻拦索成功通过了所有测试，之后便可以签合同了。现在你把卡号发来，我把钱给你转过去。叮咚，收款30万。随即13打开了系统面板。我操，积分这么多了，刚才直接给了3万积分。想了想，13又解锁了2个新技能。升级完成，13正在店里研究蔡坤的摩托车该如何改装时，一个陌生女人抱了2个箱子来到了店里。你好，我是周总的助理，过来签合同的，顺便带了一批样机过来，请你给一些改动方案。好，你过2天来取货。助理走后，13拿起周凯的无人机研究了起来。这无人机功能太单一了。然后13开始在纸上写改动方案。邓源这边刚刚结束直播，此刻的邓源心情不是很好。今天一大早，他开门红还钓到了几条鲢鳙和翘嘴，后来就完全空军了。空军也就罢了，后来钓上来的东西简直奇葩，什么破鞋、共享单车、啤酒瓶子，他索性就不钓了，开始玩手机。刚打开手机，就幸灾乐祸了起来。这小子不知道犯了什么事了，居然把军方都给惊动了，那这第一我可不就有机会了吗？翌日，五金店外，摄影师早早的站在那里，可是五金店门还没开。卧槽，怎么回事？难道真被抓进去了？就在摄影师快要睡着时，13才悠哉悠哉的走过来。抱歉，睡过头了。师傅，开始直播吧。我去，居然开播了！我的快乐源泉又回来了。13小哥，你是不是犯事了？随即13按照惯例开始打广告。我13小哥一天不打广告就浑身难受。13这边打完广告就进店准备开始营业了。13小哥，直播间很多网友都在问你昨天的事情，要不要给个解释？感谢各位网友们的关心。昨天军方来找我，并不是我犯法了，而是军方要找我这五金店供货一些五金件来谈合作的。哈哈，军方找你采购航母螺丝吧？13小哥怕不是把网友当傻子戏耍，口碑要崩了呀！13小哥，是不是你的红外模块军方也看上了？那倒不是，军方自己有，怎么可能来我这采购？而此时直播间网友们却不买账了。这个五金店老板为了流量真是无所不用其极呀！除了红外模块，军方还能买其他的吗？就在直播间吵得不可开交的时候，昨天的军用吉普又停在了13的门口，这次只有一辆，车上下来2人。小戴，就是这里吗？就是这里，我们要和这个五金店的老板签订采购合同。听到戴哥的话，楚志远瞬间一副难以置信的表情。他是负责军队物资采购的采购部主任，今天是来签订采购合同的。来五金店采购真的神奇。随后他们便进了五金店。你好，13先生，我是楚志远，燕京军备采购部主任，今天是来和你签订采购合同的。随即他将合同文件递了过去，13接过合同看了看。不是真给军方供货呀？
我真是跪了。13小哥，我承认刚才我有点大声了。摄影师本想拍摄一下合同的内容，没想到楚志远和戴哥瞬间凝视过来，用身体挡住了摄影师和镜头的视线。如果没问题，咱们就签订吧。签完合同，两人也没有过多停留，便离开了。13也准备正式开始今天的工作，他将摩托车推到了外面空旷的地方，开始了改装。刚才看外壳还没看出来，这特么不是极限250吗？不是，想起来改极限250的绝对脑子250了。下午3点，13拧上摩托车的最后一颗螺丝钉，摩托车改装完成。这换下来一堆零件，这车还能开吗？都改装完了，能不能发动，试一试不就知道了吗？随着摩托车那如同野兽般的轰鸣声响起，便宣布改装已经成功。13直接打通了蔡坤的电话。喂，蔡坤吗？你的摩托车改装好了，咱们找个地方试试车吧。这么快？行，我稍后发你地址，咱俩会合。说完，13便骑上摩托车扬长而去。直播卖5金，随手帮顾客改装的1万块的山寨125摩托车，竟让300多万的杜卡迪只能吃尾气。只因我改装的配件都是从系统兑换的黑科技。五金店门口看着骑车远去的13，摄影师无力咆哮：我没上车啊！我没上车！见状，他赶紧打了辆出租车跟了上去。13来到蔡坤发的定位后，没见到人，他决定自己先试一试这改装的摩托车。在赛道边上，有几个人靠在摩托车上聊着天。13一进赛车场，他们就有关注，主要是他的黄色安全帽太扎眼了。这谁呀？特么戴着工地安全帽就来骑摩托了？这谁？骑个极限250就来了？这车还改装过，简直白瞎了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工作人员拦住了13。您好，您不是我们俱乐部的会员吧？不是。非会员进场1圈100块，请您悉资。随后13带着摄影师进入了场地，现在赛道上就13一辆车。这确实是个新手呀，连压弯都不会，铁蒙新无疑了。咦，他这摩托车声音有些特殊，改过排气管了吧？这时，一辆红色的杜卡迪骑了过来。钱总来了。小钱啊，你这杜卡迪改好了？改好了，准备试试车。说完，俱乐部老板一车便骑上了赛道，全速试车。13这边刚熟悉完赛道，现在开始提速，不过片刻便拉近了与钱子峰的距离。我操，这特么是那个垃圾仿赛极限250？这提速是假的吧？13的直播间里，了解背后真相的网友更是吃惊。我操，老板改装的车能这么快？不是，你义五金店老板不仅会改车，还会骑车，还会压弯。快看，主播与杜卡迪越来越近了。熟悉普通模式后，13便将摩托车切换到野兽模式，摩托车再次提速。此时车速已来到280，瞬息之间便超过了杜卡迪。看到远去的13，钱子峰将杜卡迪停在了路边。2分55秒，刷新这个赛场最快圈速了！牛逼，直接破3了！这极限250到底是哪个大师改的？这么厉害！听到场外几人的谈话，钱子峰愣住了。极限250，这是什么车？这么厉害的车我怎么没听说过？此时13已经试车完毕，正缓缓驶出赛道。蔡坤正好也刚到。您好，先生，您一共跑了10圈，一共是1000块钱，现金还是手机支付？赛道出口，工作人员准备收款，钱子峰连忙小跑过来。这钱免了吧？这不是钱子峰吗？家国最年轻的职业摩托手之一，我服了，老板，这世界上真的没有你不擅长的东西吗？谢了，请问你是？我是这家摩托车俱乐部的老板，我叫钱子峰。请问您怎么称呼？叫我13就好啊。13兄弟，我就开门见山的问了，这车是您的吗？这车是我的。这车不是我的，是我改的。坤兄，你这车买错了呀，但改对了。兄弟，你这车多少钱改装的？我找老板按照5万改装费改的。13摘下有些扎眼的黄色头盔，点点头。大坤，你这车我50万买了。我暂时没有想卖车的想法，我想先去试试车。10分钟后，蔡坤满脸兴奋地从摩托车上依依不舍地下来。13老板，这车也太掉炸天了，给我个卡号吧，我把钱给你。13把卡号发给蔡坤，紧接着蔡坤直接转账50万给他。这就进账了50万呢，这来钱也太快了吧！操，昨天30万，今天又50万，这么是五金店老板？这边钱子峰和13也趁机交谈了起来，顺便交换了名片。等13他们走后，他迫不及待地看向了名片。夜晚下播后，13花费800积分又兑换了一个引擎。这引擎的能量转化效率好高。燕京军工研究院自航母阻拦索被攻克之后，
戴哥又被分配到攻克夏国战斗机隐身难题的任务中。一名研究员手里拿着一张数据单，脸色并不是很好。结果怎么样？有提升，但是还是不理想。翌日下午，13正在刷短视频，一个略微有些熟悉的声音打破了他的悠闲。嗨，老板。小姐姐，你马桶没问题吧？哈哈，我今天来不是让你修马桶的，还有我叫郭小玲，你叫我小玲就行。那天多谢你了。那你来是干什么的？我来你五金店，当然是来买五金件的。五金件有什么？死亡芭比粉色的涂料有吗？13被噎住了，这是什么鬼颜色？不会这颜色，老板店里也有吧？难道老板要遭遇滑铁卢了？有，你要多少？我去给你拿。我要能涂满一辆车的量。系统商城里，13兑换了一大罐死亡芭比粉颜色的涂料，花费15积分。给死亡芭比粉颜色的涂料200块钱。老板，你这涂料上怎么什么标志都没有？不会是3无产品吧？我这之前调出来的，放心使用，包售后的。老板，我新买了辆车，想麻烦你帮忙改色，3000块手工费，接吗？接，必须接。我的汽车就在你店外，要现在开始吗？坐着，开工。2个小时后，喷漆完毕，阳光下的车身呈现出一种奇异的光泽。老板，钱转过去了，我先去试试我的新车。随后，郭小玲便驾车来到一条宽敞的大路。我记得这路限速80，开个70肯定没问题。其实他不知道的是，由于昨天这条路前方新建的小学正式开业了，限速下调到了50，新的指示牌还没来得及更换，他的车速瞬间引起了交警老张的注意。小王，将刚才那辆粉红色50迷你小车的超速记录调出来。对讲机那端传来小王的声音：张哥，我这没显示你那边有超速记录呀。不可能。老张眉毛都立了起来，以他20年从事交警的经验来看，刚才那辆粉色的50迷你绝对超速了，怎么可能没有超速记录呢？快看看这个路口的测速雷达是不是坏掉了？测速雷达目前完全正常，还在继续测速。小王，追踪车牌号为燕2660的50迷你小车在前面那个测速雷达点的速度记录。张哥，还是没有呀？马上调取沿路监控。然而，监控里看得到的车，雷达测速上依旧是死活找不到测速记录。直播卖5金，随手改了个车漆，竟被帽子叔叔请到局子里喝茶，只因我改漆的车能完美躲过交警的测速雷达。此时，交警局里一众警员还在持续追踪刚才的粉色50迷你，结果和老张预想的一样，这辆车居然能够躲过测速雷达。随即他将这事报告了上去，然后燕京警方和交警临时形成了专案小组。报告，刚显示这辆粉色50迷你在旺达商场停了一会，现在又朝着东大街方向驶去。好，我们正往那里赶去，注意不要跟丢，实时播报动向。警车上，老张和警局派出所的同事一同在车上追查，凑巧的警方这边的负责人又是杨龙。老张，真有你说的那么邪乎？老杨，别说你觉得邪乎了，当交警这么多年，我还没碰到过这种事。你说这么个小车还是新车，吃多了，居然装屏蔽雷达的装置，难道运送了见不得人的东西？4S 店里面，郭小玲叉着腰，一副火爆小辣椒的样子。你们得给我个说法，要不然就给我退货。原来自他改喷漆颜色后，开车去商场买东西，自动识别杆居然不起作用。他一连换了几个商场，都是这个结果，索性他就来 4S 店退车来了。您稍等一下，我们马上联系工程师处理。就在销售头疼的时候，一阵急促的警笛声打破了 4S 店的宁静，几辆警车停在了 4S 店的门口。就是这台车，立刻将这台车查封。杨龙看了一眼车里，发现没人，把现场控制住，一个人都不能走，立刻寻找车主人。刚才他们在路上就查清楚了车主的所有信息。这时，店长连忙迎了上来。警察同志，你们好，发生什么事了吗？有什么需要的，我们一定全力配合。我们来找个人，和你们店关系不大。杨龙巡视一圈，很快就发现了郭小玲，直奔他而来。你就是郭小玲，外面的粉色50迷你是你的吗？郭小玲十分配合的点了点头。你知道你犯了什么事吗？帽子叔叔，我不知道。杨龙眼睛微眯，不动声色的打量着郭小玲。反正不管知道不知道，连人带车先带走再说。燕京市公安局，杨龙从审讯室里出来透口气。怎么样，老杨？经过我多年的审讯经验，这个郭小玲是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随后，杨龙讲述了审讯经过，结果是，就连郭小玲也感觉自己的车有问题。你们那边什么情况？我们刚才仔细搜了一番，没有任何有用的发现。但是我们的测速雷达就是测不出来这辆车的车速。杨龙无奈叹气，继续走进了审讯室。此时审讯室的郭小玲都快哭了，新车出问题了不说，自己还进局子了。
看到杨龙又进来了，他眼睛亮了起来。杨警官，我没事了吧？可以走了吗？先别急，还有一些问题。这车是你今天才拿到的吗？是的。那你拿到后干了什么？郭晓玲详细的讲述了所发生的一切。杨龙听到郭晓玲说给新车改过颜色，立刻就抓住了关键点。他猜估计和这颜色有关。你的车在哪里改色的？我怀疑你的车和改色有关。应该不会吧？是不是你们搞错了？那你说是哪里的问题？见状，郭晓玲说出了自己改车的地方。什么？万能五金店？杨警官，你知道这里？我可太熟了，常客。行了，你等着吧，我把那小子带回来问问就知道了。五金店里此刻已经快到晚上8点了，因为8点13就关门下班了，同时直播间也会关闭。13老板，300个红外模块我已经点完毕，回去后就立刻让财务打款。13点头。13老板，您还有什么要交代的吗？随即13将之前整理好的改进方案和建议拿了出来。这些东西交给你们周总，他看了就明白了。收下资料，助理一行人便离开了。就在13要关门的时候，杨龙带着2个警员到了。13老弟，这是准备下班了吗？杨警官，这么晚了，有何贵干？有件事情牵扯到你了，我们想要请你回去配合调查一下。13愣住了，这次又是为什么？我操，怎么回事？不是，我13小哥又犯事了。听你的意思，难道老板之前犯过事？好，稍等我一下，我关下门。13关店后，便跟着杨龙他们走了。军工研究院食堂，戴哥看着手机上逐渐远去的警车，眉头轻皱。13被抓啊，看来要向老师报备一下了。戴哥拿出手机，急忙拨出了电话，简要的向袁明章说了一下情况。我知道啊，我在开会，会议很重要，你去警局一趟看看具体发生了什么，警方那边我会打好招呼。好，我这就去。戴哥饭都没吃完，直接起身离开。公安局内，13看到郭晓玲便猜到个大概。这次的油漆颜料这么牛皮吗？究其原因，还是系统太良心，给的东西又超纲了。这也不是第一次了。就在杨龙思考是不是派人来鉴定一下郭晓玲车漆的时候，戴哥已经到了警局。你好，我叫戴哥，我们上次见过。您好，我是杨龙。杨警官，我们领导已经和你们领导通过话，让我来全程协助跟进13的这个案件。杨龙诧异地盯着戴哥，请您见谅，13目前对我们十分重要。杨龙再看向一旁小警员，小警员微微点头。杨队，是这样的。随后，杨龙向戴哥详细地描述了事情的经过。听完描述，他惊呆了。你说这车能躲过测速雷达的检测，并怀疑是13老板的涂料造成的？杨龙点点头，他确实是这么想的。不过这么巧吗？戴哥心中一阵悸动，不过随即又平静了下来。那你们检测了吗？杨龙尴尬一笑，没有，我们暂时还不知道找谁，刚好您来了，您是专家。把车送到我们研究院吧，明天就能出结果。说完，杨龙便让人把13和郭晓玲放了，毕竟他们只是有嫌疑，并没有证据。就算是因为涂料的缘故，如果是过失持有，也是不构成犯罪的。直播卖5金，被2个美女分别拉去冒充男朋友，只因我说有，结果他们误以为男朋友也有。警局外，13他们被放出来后，郭晓玲满脸埋怨地看向他。老板，我这车的问题是不是因为你给我改色改的？13摸了摸鼻子，略显尴尬。那啥，我也不太清楚，等警察叔叔后续调查结果吧。这已经被送往我们研究院了，明天就能知道结果了。一旁的郭晓玲看向一旁说话的戴哥，顿时感觉眼睛被闪瞎了。刚才在局里，他一直在担惊受怕，没仔细看戴哥。好漂亮的小姐姐，老板，这你女朋友吗？不是，就是普通朋友。说完，13瞥了一眼，发现戴哥并没有什么反应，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刚进去待了一会，都有点饿了，走，吃烧烤去。好呀好呀。烧烤摊上，几人大快朵颐。13和郭晓玲2人已经各自喝了一瓶啤酒，戴哥因为还有事，所以没喝。那老板，你有没有女朋友呀？郭晓玲借着一点点酒精问道。戴哥虽然没说话，但是耳朵也竖了起来，默默听着。我现在可是在事业上升期，不想踏儿女私情。切，不说算了，还扯什么事业上升期？我的5金店蒸蒸日上，怎么就不是上升期了？郭晓玲被13逗笑了。你这5金店能上升到哪去？难不成你还能卖火箭引擎？对于这话，13只是笑笑，并没有接话。突然，郭晓玲手机响了起来，看到这个来电提示，她面露痛苦之色。武商大人，有什么指示？你说什么指示？今天晚上的相亲，你为什么没去？妈妈，你女儿今天进局子了，差点就出不来了。你猜我信吗？你这小妮子的理由越来越离谱了。一旁的13似笑非笑，一副事不关己、高高挂起的看戏姿态。
让郭晓玲瞬间想到一个可以暂时逃过一劫的好办法。郭晓玲捂住手机，小声地向13说道：“13小哥，别看戏了，帮个忙。你该不会想拿我当挡箭牌吧？我坚决不同意。我这次进局子，8成就是你给我改色的原因。你要是帮我确定是你改期的原因，我就不追究了，不然，哼哼。”郭晓玲狠狠地挥了挥自己的小拳头。听到这话，13顿时犯了难，权衡一下后，他还是点头答应了。随后，郭晓玲继续通电话。妈，其实我已经有对象了。你骗鬼呢？不信就开视频，他现在就在我身旁。行，你开视频我看看。郭晓玲打开视频，将镜头对准了13。阿姨您好，我叫13。小伙子哪里毕业的？干什么的呀？阿姨，我是华清大学毕业的。至于我的工作嘛，我公司目前的工作内容是和吴江公司进行合作事宜，同时为咱们夏国军方供货。听到这话，戴哥和郭晓玲两人都愣住了。关键是13还真没有撒谎，可他就是个开5金店的呀。随后又寒暄了几句，才挂断视频。13小哥，你行呀，出口成章，我敬你一杯，往事一笔勾销。就在两人碰杯的时候，一道不和谐的声音传来。这不是13大班长吗？来人中为首的人叫郑子航，他是13的高中同学，只是因为嫉妒便来找事。不好意思，你们是谁？我郑子航，咱们高中同学。那时我们学习成绩差，一直坐最后一排，您肯定不记得我们了。说完，他身旁3人就纷纷报上了自己的姓名。哦，老同学，真巧。13的冷淡让郑子航更加恼怒。呵呵，大班长，你现在在做什么呀？开了个5金店做生意。啥？现在开个5金店也能被说成是做生意了？郑子航终于放下心来，确认13过得不如自己好。我郑哥现在在一个职业赛车队伍里当技师，年薪30多万。说话的是冯汉，和郑子航关系最好的哥们之一。郑子航一脸得意，看没有人接话，郑子航也没有尴尬，而是看向戴哥，笑着说道：“美女，要是什么随便点，今晚我请，毕竟我和班长是老同学。”而一旁的戴哥和郭晓玲专注撸串，把他当成了空气。郑子航感觉面子有点挂不住。此时戴哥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。妈，有什么事吗？电话那头传来的声音让戴哥的表情变得和刚才郭晓玲的如出一辙。妈，你别给我介绍相亲对象了，我有对象了，名字叫13，这我让他给你说几句话。一旁的13都懵了，简直就是现学现卖。他看向戴哥求助的眼神，接过了电话。毕竟一个养也是赶，2个养也是放。哎，好嘞，有时间我过去看带阿姨去。本来有些怀疑自己魅力的郑子航，此刻又恢复了信心。班长，你也不早说，这是你女朋友？不死心的郑子航又将目光转向了一旁吃烤翅的郭晓玲。美女，你喜欢赛车吗？我免费送你几张门票。郭晓玲的表情并不是很好看。不用，谢谢。连番被拒绝后，郑子航决定在13面前找回失去的面子。大班长，你开5金店，一个月赚多少钱？没多少钱。没多少钱是多少钱？没别的意思，就是我大伯退休了，也想开个5金店，所以我问问看看行情怎么样。不过这借口任谁听都一股满满讽刺的味道。叮咚，驾国工行提醒您到账30万元。此时13的收款提示音响起，虽然声音不大，但是郑子航等人听的却是清清楚楚。13放下手机，淡然地看向郑子航。对不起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没听清。呵呵，没说什么，我说你要不再吃点。13站起身来。我们吃好了，刚才你说你买单，谢谢啊。随后便带着2女离去。与此同时，燕京吴江无人机公司总部，一场极其重要的会议正在召开。老李，你说，军方如果对无人机招标，我们能中标吗？说实话，不能。不过您放心，我们都达不到军方的标准，其他公司更达不到。散会之后，周凯坐在办公室里沉思。周总，我们已收到第1批红外模块，款项已经打过去了。周凯点点头。警方和消防那边联系了吗？联系了，他们很多都有购买意向，有几个分局已经下单了。后续销量好的话，就开始逐步向全国范围内推行。好的，周总，还有，这是13老板交货的时候给我们的资料文件，说是给你的。什么资料？13老板说是一些无人机改进的资料。周凯打开文件资料，只扫了一眼就愣住。直播卖5金，被帽子叔叔请去局子里喝茶。军方大佬却要求帽子叔叔向我道歉，只因我卖出的涂料是军方苦苦寻求的战机隐身涂料，直接帮军工院省去了研发过程。吴江无人机总裁办公室，周凯打开13提供的无人机改装建议和意见。文件内容是一张奇特的机械结构图，图案外形看起来像蜻蜓。周凯明白这是13设计的无人机。无人机居然特么还可以这样，
一向老成持重的周凯嘴里也不免飙出了脏话，毕竟这已经打破了周凯对固有无人机的认知。他一直嫌弃自己这边的工程师们不够激进，13的改装让他眼睛发亮。他立刻让助理通知李显过来。周总，您找我。李显，你过来看看这个。李显纳闷地接过周凯递过来的图纸资料，跟刚才的周凯一样，一瞬间就瞪大了双眼。这还是无人机吗？艺术品啊，这简直就是艺术品。周总，这是谁给你的？李显虽然在问话，但眼神却未离开图纸。这你不用管，你就说这套方案有没有可行性。用了将近1个小时的时间，李显才将资料看完一遍。以我目前的经验来看，这套方案的可行性很高，不过这也只是在图纸上，真正的是否可以，还是要做出成品来试验一番。此时，李显依旧难以平静，他只想立刻投入到实验室中。周凯也十分惊讶，没想到李显对这款无人机评价这么高。李显，给你个任务，按照这个图纸尽快做一个成品出来。好的。李显想都没想就直接答应了。翌日一大早，戴哥来到了实验室。此时的实验室里，一堆研究员围着一辆粉红色的50迷你，充满了好奇。小戴，这辆车是你派人送过来的？戴哥点点头。一辆车能屏蔽雷达电磁信号的情况，他们也是头一次遇到。估计是某些涂料混合产生了些许屏蔽雷达信号的效果吧。说不准，或许这个涂料能给我们带来一些启发呢。哈哈哈，如果那样就好了。几人嘴上说着但愿，但却没抱太大的希望。戴哥也是一样，只是为了帮助13尽早摆脱嫌疑罢了。很快，检测便开始了。然而，令人震惊的一幕出现了，雷达屏幕上竟检测不到任何信息。这不可能！其余的研究员也惊呆了，不会几句玩笑话，真的应验了吧？雷达专家不信邪地反复调整着雷达参数，但结果毫无变化。我从事雷达研究几十年，从来没有遇到过这样的情况。马上进行稀薄性能转向测试。随着数据的不断收集和分析，实验室里的气氛越来越紧张。方位覆盖率99%、99.5%、99.9%。最后，当数据定格在99.9%的时候，整个实验室都炸开了锅。与此同时，频段覆盖率的结果也出炉了。频段覆盖率99.8%，这已经远远超出我们正在研究的战斗机涂料的性能。有了这个涂料，我们的战机就能够在空中完全隐身了。这个涂料我们一定要搞到手。这时，所有人都不约而同地看向了一旁有些懵逼的戴哥。夏国东部战区001号海军基地港口，一艘壮阔霸气的航母停靠在港口海岸边。航母甲板上，袁明章、胡峰、张扬等几人都在。一架夏国歼20战机也停在航母甲板上。袁老，你确定这航母阻拦索没有问题了吧？你们放心好了，我们已经经过各种测试了，各种数据完美达标，绝对没有问题。今天是第一次正式彩排，虽然是彩排，但也出不得半点差错。老袁啊，听说咱这航母阻拦索是采购的，采购价是多少啊？我可听说漂亮国那边的价格是1根100万刀了。袁明章笑道：“我们的采购价是1根30万。”听闻此话，所有少将惊讶地看向袁明章。这个价格是真便宜，看来军费又能节省不少。30万刀了，还得是国产企业良心。几位来检阅的领导十分开心，脸上露出了笑容，不禁感慨道：“各位首长，错啊，不是30万刀了，而是30万夏国币。30万夏国币。”在场的首长们全都惊呆了。真的假的？这个企业真是良心企业，我们夏国要是都是这样的良心企业，何愁夏国不昌盛？在场几位首长纷纷赞叹道。袁明章的神情有些怪异。首长，给咱们提供航母阻拦索的不是什么企业，是一个五金店。老袁，你什么时候也会开玩笑了？就是啊，老袁，你这玩笑有点假了啊，还得练练。看到首长们都不相信他，袁明章也是哭笑不得，于是从头开始解释了一番。居然真的是从五金店采购的，我们夏国真是处处都是人才啊！这样的人才应该来我们军工部工作。听着各位首长的谈话，袁明章何尝又不是这样的想法？奈何13不愿意啊！这个时候，所有的准备工作已经完毕，战机准备起飞。战机从起飞到降落不过短短3分钟。看到战机有惊无险的停稳之后，在场众人都是很满意的笑了起来。哈哈哈，好啊，终于成功了！我们航母最后的一环终于完成了。这一幕让所有人心中悬着的那颗大石头落下了。接下来可以为国庆辽阳号航母下水预热预热。刚才战斗机在航母上起飞降落，有没有拍摄视频？有，首长。好，
那就联系军宣部门，将视频发布到官网视频号上吧，给夏国人民先吃一颗定心丸。是，首长。与此同时，袁明章的手机响了起来，来电显示是戴哥。各位首长，我去接个电话。去吧，老袁。随后，袁明章接通电话。小戴，什么事？片刻后，袁明章的表情由喜悦变成激动。他从戴哥那得知了隐形涂料的事情，而且这个涂料的性能异常的优秀。好，太好了！小戴，你立刻和燕京警局联系，撤销对13的调查和所有指控，还有并要求他们对这事保密，一丁点消息都不能泄露。如果泄密，一切后果由他们警局承担。好的，老师。还有，我建议他们最好给13道个歉，这事不能马虎。好，我马上去找13确认情况。我拥有5金电系统，误将超级涂料当普通涂料卖出，竟解决了军方战斗机隐身的问题。此刻，航母甲板上，袁明章挂断电话，但仍难掩激动的神色。袁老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袁明章急着去找13，只得长话短说：全新的隐形战机涂料被找到了。什么？在场的首长，包括中将在内，都被这个消息惊到了。隐形战机涂料在空战中的重要性，在场所有人都明白。为什么说是找到的？这不是我们研究员的成果，是我的学生戴哥偶然发现的。我必须尽快找到涂料的发明者。老袁，快去，这是要紧，我给你安排车，需要什么尽管说。袁明章点点头。袁老，我跟你一起去吧。吴峰毛遂自荐。好，出发。而13这边一大早他就照常进行直播，此时的他顶着2个熊猫眼，哈欠连连。只是因为昨晚他研究了一晚上的涂料，如果真被查了，他也好谨慎。开播依旧是日常打广告。主播心真大，昨天晚上被抓进去了，现在还打广告呢。给我们讲讲昨天发生了什么事吧，13小哥。此刻直播间的网友最关心的就是为什么13昨天被帽子叔叔带走了。昨晚帽子叔叔找我协助调查，问完话我就回来了。13简单的解释了2句，便开始忙碌起来。忙完后闲着没事，他用5金件组装了一把大宝剑。我操，这大宝剑我特么很心动了。我就知道在小哥的直播间是真能学到好东西。与此同时，店里来了位男顾客小赵，是附近小区的住户。老板，你这里有钉子吗？有。13放下大宝剑，便去给小赵拿钉子。看到5金制作的大宝剑，小赵瞬间就挪不开眼了。这也太帅了吧！老板，我能摸一摸你这个剑吗？拿吧，5金的，结实的很。小赵拿起来，十分的压手，更加喜欢了。老板，这宝剑卖吗？13将钉子拿了出来，愣住了。这好像也是5金剑，也能卖吧？嘿嘿，可以，就按照5金件的价格卖给你了。那太好了。这些5金件一共86块钱。小赵付了款，拿着大宝剑就走了。13看了看手上的钉子，有些无语。这不是来买钉子的吗？怎么拿着宝剑就走了呢？13此时好像发现了新大陆，全新的致富方式。随即他又拿了许多5金件出来。摄影师终于还是忍不住好奇心，开口问道：老板，你这又是准备做什么？13咧嘴一笑：我准备做一把巴雷特。在13的组装下，很快一把5金件巴雷特便出现了。别说，还真他妈像巴雷特。我想要方天画戟。随后13又做了很多武器，方天画戟、3尖2刃戟、AK47、昊天锤，把直播间的观众们看呆了。我住在附近，方天画戟我要了。继续留待新的月，3加2刃戟是我的了。让13没想到的是，不到1个小时就有顾客登门买武器。这2人咋这么眼熟？我操，上次泡面修东西的也是他们吧？很快13就供不应求了。正忙的时候，电话响了，来电显示是张宁。13小哥，给我留把枪，我立刻过来了。行，我给你留一个。片刻之后，张宁急匆匆地赶到了5金店门口。他没想到在门口居然遇到了一个熟人。杨警官，你怎么在这？看到张宁，杨龙的表情也有些不自然，因为他是被领导叫来替警局给13道歉的。本来就不光彩，居然还遇到了熟人。呵呵，找13有点事。杨龙尴尬地回答道：你来这里干什么？我在13小哥这订了一把阿卡47来取货的。此话一出，杨龙的表情都呆住了。你要不要听听你在说什么？我不要面子的吗？这可不能开玩笑呀。反正都到门口了，一起进去瞧瞧吧。带着疑惑，他们2个一起进入了5金店。这位顾客3尖2刃戟比较大，要300块钱。老板，转过去了，加收一下。然后这位顾客拎着1人高的由5金件组成的3尖2刃戟，高兴地走出了店门。看到这一幕，杨龙愣在了原地。
13小哥，我的阿卡47还有吗？有。13抬头看去，没想到杨龙也在，他心中一动，看来是涂料的事有结果了。有什么事吗，杨警官？我不着急，你先忙你的。杨龙今天是来道歉的，自然不用急。见他都这么说了，13索性就把5斤 AK47给张宁拿了出来。13老板，这是阿卡47吧？我瞅瞅。说完，杨龙便接过了本该属于张宁的 AK47。原本高兴的张宁一脸幽怨，把玩片刻后，他将枪还给了张宁。13老板，昨天的事已经撤销对你的指控，案子也已经结了，你没有任何问题。我代表我们警局跟你道个歉。随即，杨龙给13鞠了一个躬。13愣住了，这属实把他给整不会了，因为他知道他的涂料确实能躲测速雷达。杨警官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突然就结案了？毕竟13犯没犯事，他自己是最清楚了。我也不知道，这是上面的命令。再说你嫌疑取消了，是好事，别管那么多了。那郭小林呢？他当然和你一样，也没事了。那他那辆50迷你小车呢？毕竟车钥匙没了，13还要赔一辆新的给郭小林。这我就不知道了，不过不用担心，应该还有其他人来跟你谈这件事情。说完之后，杨龙便离开了，张宁却神经兮兮地凑了上来。13小哥，让兄弟也吃吃瓜呗。你是闲的没事是吧？要不给我来打工的？别说13这句话，还真让张宁听进去了。毕竟作为一个拆二代，就是要体验生活。好的，老板，什么时候开始正式上班？我随口说说，你当真了？这可不行，随便说。那试用期3天，试用期过了，1个月工资15000，怎么样？燕京作为夏国的首都，工资普遍都比较高。行，太行了。两人一拍即合，随即13开始给张宁安排任务。拆二代坐拥一栋楼，却来我店里打工学习，只因他被我制作的大宝剑深深吸引，想要学习自己亲手制作。我先教你5金剑制作大宝剑吧。好呀好呀，可是老板，咱们这样卖的慢呀。哦，你有其他想法？我们在网上开网店卖，这样全国各地的朋友都可以下单购买。你会弄网店吗？会呀，我之前开过，有经验。13很意外，没想到张宁还有开网店的经验。好，那你看着弄吧。老板，咱们网店的名字叫什么？还叫万能5金店吧。随着张宁的一顿操作，片刻间网店就注册成功了。老板，注册好了，我们上什么商品？5金宝剑、巴雷特，还有阿卡47，每样先上20个。13决定先上3样试试水。好了，上架成功，库存每样20个。卧槽，没了！张宁刷新网店，库存直接被清空了。什么没了？老板，我们刚上架的商品都卖完了。13惊呆了，这么快就卖完了？此刻13的直播间里，我搞单身30年手速没抢到，哈哈哈！我抢到了一把巴雷特，楼上至少母胎搜罗50年。13很庆幸，还好没让张宁上太多。先别上了，咱们做一批卖一批，不然你就等着007吧。听到13的话，张宁脸瞬间变黑了。你学会了后，出几期教程发网上，这样动手能力强的可以自己做。13的话可谓是说到了网友们的心坎里了。与此同时，13的直播间里各种礼物也满天飞。来吧，先教你制作5金剑大宝剑。张宁学得很快，一会儿功夫学会好几种。就在他拿着自己刚做好的巴雷特耍帅的时候，13店门口又来了一辆军车，车上下来几个人。几人来到店里，看到玩玩具枪的张宁，一脸尴尬。13察觉到门口来人，抬头看去，一时之间也愣住了。他们怎么来了？是因为车漆的事吗？此时的吴峰几个大步直接走到了13面前。13小哥，您好您好。你好。袁明章此时也上前道：13，你好，我们今天来找你，还是有一些事情想咨询你。另外，能麻烦你先暂停一下直播吗？13点了点头，摄影师已经非常熟悉流程了，直接扛着摄影设备出去了。张宁也跟着出去了。那我就直说了，那个50迷你上的涂料是你提供的吧？是的。那这个涂料你是哪里进货的？依旧是熟悉的场景，熟悉的流程，是我自己制作的。听到13的话，袁明章倒吸了一口凉气，一旁的戴哥也眼神复杂的看向他。毕竟这个涂料至少能让夏国战斗机的隐身技术领先10年。那制作这个涂料简单吗？对我来说挺简单的。这款涂料对雷达波吸附性极强，有望用于我国战机的隐身涂层。能否请您再提供一些样品，随我们前往研究院进行详细检测？13心头巨震，现在他全明白了，为什么警察局撤案了，为什么袁明章他们又来了。袁老为国家做贡献，义不容辞。另外，我仓库还有灰色的这种涂料，您看可以不？好，有现成的最好了。事不宜迟，现在出发。您请稍等，
我去拿涂料。袁明章看向一旁愣着的戴哥，戴哥，你也去帮帮忙呀！我也去帮帮忙吧。旁边的吴峰急性子的说道：“你去干什么？嫌仓库不够亮啊？”这下吴峰才反应过来，表情怪异的看向袁明章。随后，13拿着涂料和众人来到店门口。张宁，你先帮忙看下店，我有点事出去一趟。老板，我不行呀。没事，你制作5金武器，物质视频较长，不用买5金件。摄影师见状，知道今天播不成了，于是便离开了。半小时之后，几人来到燕京研究院的实验室，便开始对涂料进行检测。过程很快，结果和之前的一样。随即，吴峰便请示上级，调2架歼20过来测试。13，待会给战机上涂料，就需要你来操作了。听到这话，13愣住。我是有2把刷子，可你让我真刷战斗机啊？元老，战斗机这玩意，我一个人刷得刷到猴年马月。袁明章愣住了。我什么时候让你一个人刷了？我是让你指导一下怎么刷。然而袁明章的话同样让13愣住了。这还能怎么刷？直接刷就行了。咱们这么大的研究院，不会连会刷机的人都没有吧？袁明章满脸惊讶。就这么简单？要知道，漂亮国的 F-22战斗机铺设的隐身涂料，制作工艺十分繁琐且严格。就这么简单呀？之前的50 mini 我就是这么刷的呀。那日常维护呢？有什么特殊要求吗？毕竟常规战斗机隐身涂料不是涂上就完事了，日常维护才是大头。没什么特殊要求，随便风吹雨打日晒，正常使用就行。袁明章和吴峰互相看向对方，眼中满是难以置信。太好了，那我马上安排人来进行隐身涂料的铺设工作。3个小时后，涂料完毕，2架歼20战斗机停在军工研究院的测试基地里。随着吴峰的下令，2架战斗机飞入空中。报告队长，我的雷达完全检测不到幽灵1号战斗机，可是它就在我的身后。幽灵1号是涂了隐身涂料的战斗机。继续测试。随着2架战斗机对抗测试进行，众人盯着大屏幕，满脸目瞪口呆。没有涂料的战机居然完败。当战机因为没有停止测试时，对抗积分来到144比0，整个指挥中心的气氛已经从震惊转变为惊恐了。144比0，这也太恐怖了。很庆幸这涂料是夏国人制造出来的。1个小时后，军工研究院会议室里面坐满了军方高层。随着13走进会议室，他立刻成了所有人目光的焦点。请坐。国防部副部长亲自示意，声音中带有少有的温和。13刚一坐下，军参谋长便站起身，来到他面前，郑重地伸出手。13先生，我代表全军向您致敬。您的这一发明，必将深刻改变现代战争的规则。13站起身来，您过奖了。13先生，这一点也不为过。您的隐形涂料确实为我们夏国的战机隐身技术带来了革命性突破。会议室里，所有的人都在兴奋地谈论着这项技术的无限可能。13，军方急需你这样的人才。你看，抱歉，我没有加入军队的想法。会议结束后，袁明章留了下来。首长，我觉得需要派个人全程盯着13那小子的直播间，这样我们可以第一时间获取最新的消息。派谁？老袁，你有什么建议？我看我的徒弟戴哥不错，你觉得怎么样？随后2人一脸坏笑的离去。直播卖5金，随手制作的 AK47一上架便被网友抢空，只因我制作的 AK47其他地方。下午5点，13回到店里。老板，你回来了。随后张宁给13汇报了一下任务进度。老板，我觉得就算我们2个人不吃不喝，也不能满足广大网友对5金武器的需求呀。确实，从今天的上架秒被抢空库存可以看出来。你有什么好的想法吗？我觉得咱们可以将这个业务外包出去。行，那你去办这个事吧。有了13的同意，张宁很快就去联系外包公司去了。我一出门，这5金店就得罢工，这可不行呀。要是有个东西能辅助张宁，能让他立马就知道顾客所需要的东西在哪里就好了。13脑中灵光一闪，随即打开了手机上的淘宝软件。与此同时，大洋彼岸的漂亮国五角楼国防部部长办公室，由于夏国军宣部门下午发布了战斗机成功起飞降落的视频，漂亮国部长马克看着手机上的视频，脸上的表情有些阴沉。没想到航母阻拦索还真被他们搞出来了。说完，马克将助理叫了进来，查一查，看看夏国的航母阻拦索是谁造的，还有夏国的航母是哪一天失水，跟他们的国庆是同一天。马克点点头。好，当天我们也搞一次空域演习，既然是演习嘛，稍微过一点边界也是可以的嘛。助理点点头，将演习的事项记录下来。演习当天派出我们的5代机，一定要让他们颜面扫地。此时的马克一脸得意，因为漂亮国的5代机自问世就没让他失望过。
尤其是那出色的隐形技术，更是独领风骚。倒是夏国高层脸色一定很好看吧？说完，马克就咆哮了起来。翌日，摄影师准时来到13的五金店，然后正常开播。主播，昨天干什么去了？能透露一下吗？3天2头就有上面的人找主播，主播是真大佬。老板，有什么事直接吩咐我就行。你先在旁边看吧。整个上午，张明都没帮上忙，毕竟这才是他第一天。临近晌午的时候，一个快递员送了个快递到店里，13签收后，迫不及待地打开了包装。这不就是眼镜吗？老板，你近视了吗？这不是普通眼镜，这是威亚眼镜。你买威亚眼镜干什么？这不是给我买的，这是给你买的。张宁愣住了，然后不好意思地说道：“老板，你这太贱卖了！第一天上班就给员工这么一个大礼，怪不好意思的。那我勉为其难的收下了。”张宁虽然嘴上说着不好意思，但是手上的动作却是一点也不慢。身体让坏，这玩意我还要改装一下才给你，别着急。为什么还要改装呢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13之所以买 VR 眼镜，就是为了将它改成能够帮助张宁轻松地识别各种五金件的工具。与此同时，魔都益达广场上，吴江无人机专卖店里的展示台上摆上了一款全新的吴江无人机。吴江居然出联名了！这联名，这个万能五金店是什么鬼呀？一些顾客向售货员问道：“小姐姐，这联名是认真的吗？”随后，售货员详细介绍了联名的无人机。红外模块，所以这联名是真的喽。五金店13的直播间，牛呀，老板，联名无人机真出来了！要不是这是非卖品，我高低也得买一个。老板，我们店和吴江联名款的无人机上市了。哦，正在忙着改装 VR 眼镜的13头都没有抬。老板，你咋还能这么淡定？张宁有些无语，然后跑到店门口，与五金店的招牌来了一张合影，直接发到群里。就在张宁聊得火热的时候，一辆戴哥和楚志远下车后，直接进了五金店。13眼见来人的配置，就知道他们是来签合同的。我操，这好像又是在签合同吧？又有什么东西被军方看上了吗？13接过合同，看了一眼，然后就签字。对方接过合同后便离开了。中山大街路上，一辆法拉利慢悠悠地在路边行驶着，车上的人目光扫荡，看向路边，似乎在寻找着什么。坐在车里的正是钱子峰和他车队经理马赫两人。子峰，你确定你要找的那个改装大师是个五金店老板，还在这种位置？我也不确定，但是他给我的名片上就是这么写的。随着车辆缓慢行驶，他们渐渐靠近了13的五金店。看到了，就是这家店。还真特么是五金店。两人停好车，走进店里。此时店里只有13和张宁，还有摄影师3人。秦师傅，好久不见啊！马赫眼中满是不可置信的神色。钱老板，今天来我店里是有什么事吗？买五金件，还是修东西？我这里都行。抱歉，秦老板，都不是。我想邀请你担任我们队伍里的赛车工程师，不知道你有没有想法？听到钱子峰的话，13想都没想，直接拒绝了。不好意思，我还要看店，实在脱不开身。另外，我都不知道赛车工程师是干什么的，您另请高明吧。看13直接拒绝了，钱子峰也着急了，他立刻看向马赫，马赫瞬间会意。小秦师傅，我是赤兔赛车队的经理，要不你先听听我们的条件，再做决定。刚好店里没人，这会也不忙，13便答应了。毕竟人家大老远跑过来，一下就赶走了，确实有点不太礼貌。那你说说看。听闻此话，马赫瞬间觉得有戏。我们车队的工程师一年年薪300万，如果干得好，400万、500万也不是没可能。随后，马赫详细的介绍了各种福利待遇。此时的张宁满脸吃惊，而13这边依然不为所动。秦小哥，你觉得如何？如果你同意，我们马上可以签合同。抱歉哈，条件虽然很诱人，但是我现在只想好好买五金。听到13的答复，张宁松了一口气。那秦师傅，我可以请你给我的赛车进行改装吗？当然，我也会付改装费的，费用包你满意。他见13还在思考，于是又继续加码说道：如果您答应，以后我们车队用得到写你五金店有的五金件，我们都来你这采购，如何？该说不说，钱子峰这一点还真说到13的心坎里了。钱可以不挣，但是五金件必须得卖。改装没问题，先说好，改得越好，价格越高。好，我明天就把车送过来，就按照人体所能承受的极限速度进行改装。听到钱子峰的话，13一脸惊讶，玩这么狠，真不把自己当人对待。好，没问题。改装的材料费用先暂定200万，
不够的话，后续继续追加。您的劳务费100万，你看如何？还好这节目不是比谁赚得多，不然其他选手洗洗睡吧。改装一辆摩托车200万，改装费100万，这是我等凡人能听得的消息吗？好，就按你说的来。随后，马克和钱子峰就离开了。直播卖5金，叉2代来我店里上班，为了让他更快的上手工作，我用网上9块9买的 VR 眼镜改装成头显，瞬间让他的工作效率提升10倍。5金店里，13拿着刚改装好的 VR 眼镜，头显终于做好了。说着，13便将做好的头显戴上。我去，这还是之前的威亚眼镜吗？老板，这改装后的有什么效果吗？感受了一下头显的效果后，13取了下来，递给了张宁。来，试试看，你就知道了。张宁受宠若惊的接过头显，一脸迷茫。老板，这东西怎么使用？你戴上就知道怎么使用了。张宁将头显戴在头上，感到十分新奇。好了，有了这个头显，以后再有人来买5金件，你就可以代替我了。听闻13的话，直播间的网友纷纷议论了起来。真的假的呀？这么神奇？自私的张哥，我愿曾自卫5金侠。先试一试。老板，我想要6角螺丝。13话音刚落，张宁的头显上立刻显示出搜索6角螺丝。起初的张宁被吓了一跳，随后又冷静了下来。你扫视一圈5金店。张宁点点头，随着张宁的动作，几秒钟后，界面闪烁着红光，红色的圈锁定了张宁前方第3层货架的中间位置。此时眼镜后面的张宁已经惊呆了，来到标记处，他拿起了包装，上面清楚地写着6角螺丝。牛呀，老板，有了这玩意，以后我也能看店了。张宁惊得都合不拢嘴了。13老板，牛呀，还能造出这东西来。马德，有这技术，不去大厂上班，居然只是为了让员工看店。这边13继续说道：“你不会以为这就完了吧？还有别的吗？当然了，这2天你见过多少顾客能说出他想要的5金件的全名？对呀，他们只是说想要这个那个的。13随手在店铺的货架上拿了一节水管。老板，我家水管爆掉了，你家有这样的水管吗？随着13的话音落下，头显上开始自动识别13手中的水管。张宁眼前的屏幕上出现一行字，正是13手中水管的型号，还能反向识别，这太厉害了。随即张宁按照13刚才教的，抬起头来扫视一圈，一个非常显眼的红色光圈将13身边货架上的水管圈了起来。这还不是所有，这里面我还录入了一些关于5金件的知识库，你以后使用就会明白了。这个东西我准备叫它5金定位头显。而一旁的张宁则是像看一个怪物一般看向13。放心吧，老板，以后店里的顾客都由我来接待。13点点头。2分钟后，一位顾客进入5金店里面，看到张宁的样子，顾客吓了一跳。你好，请问你要点什么？我想来买一节电线。而张宁的头显上则是出现了一行字。请问你买电线是用来干什么的？我买电线是用来接我家的灯的。头显上又出现一行十分醒目的字。随即张宁扫视一圈，根据头显的引导去拿相应的电线，同时电线的售价也显示出来，然后顾客结账走人，一气呵成。我操，居然真的能用！好羡慕，这工作哪找去？与此同时，燕京军工研究院实验室内，欢迎戴哥来到我们第8代战机头显研究项目组。虽然夏国的战机才出第5代，但是头显已经出到第8代。虽然咱们项目组才成立，但是上头给予了我们足够的重视。我们这次研发的新一代的头显非常具有挑战性。此时的戴哥很懵，因为之前的2个项目他根本没发挥作用。小戴，这次也希望沾一点你锦鲤的运气。戴哥尴尬一笑。燕京赤湖赛车俱乐部里，一众赛车队的工作人员忙得热火朝天。老板，货车已经准备好了，把这辆 GTX-R 赶紧装上货车，动作快点，不要浪费时间了。比赛的摩托车和普通的摩托车是不一样的，赛级摩托车是不能上路的，所以一般都是用特制的货车来进行运输。快点，在上车之前再做一遍检查。李总计，今天也没比赛呀，老板怎么要把车拉出去？李总计一边检查固定设备，一边道：“这车老板要出去找个大师改装一下，麻溜的，别耽误时间了。”不一会，摩托车变装车完毕。这次选3个人跟车卸车，跟着我们一起去。还有你，跟我一起去吧。3人中刚好就有郑子航，他也十分乐意。5金店门前，货车停了下来。李总计，是不是停错地了？咱们是去改装车，这也没见有改装店呀。此时的李总计也一脸懵逼。别多嘴了，老板叫跟着他的车，他停咱们肯定也要停呀。先下车吧。李总计下车后，来到钱子峰面前。李总计，准备把摩托车卸下来吧。老板，卸哪里？卸5金店门口就行。李总计一脸惊讶。
改装大师就是开五金店的，你们就歇这里门口吧。钱子峰自然理解众人的吃惊，我去给改装大师打个招呼，你们先卸车。随后，钱子峰和马赫便一同进入了五金店。秦大师，我这摩托车给你送来了。这么快就送过来了？能不着急吗？还有半月就比赛了，我还希望骑着你改装的车拿个冠军呢。钱子峰的话就说得很舒服，13听得咧嘴笑了。不用那么久，3到4天就行，到时改好了，我通知你。这么快？我办事，你放心，走，看看你的车去。直播卖五金，高中同学突然跳出来，指着我骂骗子，说我装改车大师，非要跟我打赌，输了免费给我打工1个月。他根本不知道，在系统加持下，我什么都能改，什么都能修。结果瞬间打脸，他不仅工作丢了，还真得来给我免费打螺丝。五金店外，13和钱子峰、马赫站在店门口，此时的工作人员议论纷纷。大师呢？不会这就是那个所谓的大师吧？不可能，这人看着比咱老板都年轻。而相比他们的些许疑惑和不解，在场的郑子航则是彻底的懵逼了。别人不认识13，他还能不认识13吗？他怎么在这里？难道这五金店是他开的？不可能吗？对，绝对不可能。毕竟都是打工的，凭什么他就要比13低一等？这是此刻郑子航内心的想法。而刚出店门的13一眼就看见了郑子航，一时间他愣住了。这不13吗？郑子航，这还真是巧。此时要说最吃惊的还是钱子峰和马赫。你们认识？13点了点头。是的，老板，我们是高中同学。听到这话，钱子峰也很高兴，而此时的郑子航却是一脸骄傲地说道：“13，这是我们老板，你要好好接待。”说完，郑子航指了指一旁的钱子峰：“你说你一个打工的，装什么五金店老板，真的让我失望呀！只要你接待好我们老板，说不定我们老板会给你找个更好的工作。”此时13的直播间里，郑子航的话直接让水涌炸。我操，这个掉毛是谁？敢这么给13小哥说话？哎，我这暴脾气，你听听，这是人该说的话吗？而此刻钱子峰的脸色当即就变得很难看，听这话就知道郑子航在捧高踩低。郑子航，你他妈闭嘴！这一次的改装大师就是秦大师，赶紧给秦大师道歉呀！郑子航听了钱子峰说的话，脑子有点不够用了。在场的其他人也满脸惊讶。老板，这怎么可能？是不是搞错了？他怎么可能是摩托车改装大师？此时的郑子航依然不信这就是事实。我是老板还是你是老板？我能搞错吗？赶紧道歉！钱子峰十分严肃地说道。郑子航肉眼可见的慌了，这身份的转变让他一时间有些接受不了。不对，这里面肯定有问题。老板，你是不是被骗了？郑子航依旧不信邪地说道。即使钱子峰的涵养很好，此刻的眼神也想刀了他。你以为我是傻的吗？需要你来教。此时的郑子航也回过神来了，但是他不可能道歉。现在他只想拆穿13的把戏，坐实13骗子的身份。老板，这人肯定是用了某种方式骗了你。他这么年轻，还是个开五金店的，怎么可能是摩托车改装大师？钱子峰想要制止郑子航的发言，却被13给拦住了。毕竟他也想听听郑子航到底要说些什么。我敢打赌，改装大师肯定另有其人，绝对不是他。13也来了兴趣。我特么系统在烧，害怕你。哦，你想怎么打赌？我赌你不会改装摩托车。然后郑子航对钱子峰说道：“钱总，接下来他在改你的车的时候，我全程跟着，这样便能确定他到底是不是改车大师。”哦，然后呢？我输了，我主动辞职；我赢了的话，还请钱总提前给我转正。旁人都看出来了，郑子航这看似是在打赌，实则是搞自己的工作。随后，钱子峰看向了13点了点头。好，我同意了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别后悔。就在郑子航沾沾自喜的时候，13开口道：“打赌可以，但是要再加一条赌注。”哦，你说说看。如果你要是输了的话，不仅要辞职，而且要听我使唤1个月。13打算等他赢了，就送郑子航去外包的店里免费打螺丝。好，我答应了。见两人确定完毕，钱子峰便又开口道：“我来当这个赌注的见证者，如何？”13和郑子航两人纷纷点了点头。改装的摩托车只要性能有提升，就证明秦老板确实会改车，怎么样？而对于摩托车的性能，我应该还是比较有发言权的。好，钱总，这就是你要改的摩托车吗？对，就是改这辆。行，你把车放这里吧，过2天改好了，我再联系你。好，那麻烦你了。随即，在李总机的指挥下，摩托车被搬运到了五金店后面的仓库里。既然车已经送到，那我们就先离开了。郑子航本想亲眼看着13改装，但是13说要全程直播改装，所以他选择在直播上监视13。别想偷着找其他人改装，虽然我的改车技术不是专业的，但是车改没改过，
我还是能分辨出来的。深夜，戴哥的公寓内，他刚刚洗漱完毕，正坐在床上看13今天的直播切片。当看到13研究 VR 眼镜时，他一脸震惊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不会这么巧吧？戴哥耐着性子继续看下去，越看越心惊。这还能锁定5金件？等等，这不就是我们正好需要的目标指示能力吗？居然还有 AI 辅助模块。此时的戴哥已经从床上站了起来，表情一脸严肃。随后戴哥立即联系了袁明章。翌日，5金店内，老板，你这5金定位头显也太牛逼了！经过1天的使用，张宁已经完全掌握了5金定位头显的功能，而且头显一次也没有出错误。废话，不然我做这玩意干什么？做着玩吗？听到此话，张宁一脸尴尬。好了，你继续看店，我去改装钱总的摩托车去了，有事就来后面仓库找我。好的，老板，交给我吧，保证没问题。说完，13就转身去了后面的仓库，摄影师也跟着一起过去。直播卖5金，女军官怒冲冲进门索要头显，我立刻认怂奉上，只因我做的头显数据碾压军工院半年成果，让人家白干了。仓库内，13正专注地改装摩托车，与此同时，郑子航盯着屏幕里13的直播画面，眼中闪过一丝惊讶。画面中那双拆卸零件的手动作利落，熟练的惊人。这13不会真是改装大师吧？开5金店能拆卸摩托应该还算正常吧？怕他个鸟！5金店外，一辆军车利利索索的刹停在门口，戴哥风风火火的从车上下来。13研发出头显的事，他已汇报给项目组长林奇，但对方不信，他只得独自跑这一趟。待会该想什么理由要那个头显呢？真是头疼啊！来到5金店里，戴哥没看到13，只看到了张宁，于是便问道：“你们老板呢？”张宁见戴哥一脸严肃的表情，也不敢多问。在后面仓库改装摩托车呢，我带你去找他。两人来到仓库，戴哥一脸怒气：“哼！”秦13正在改装摩托车的13一身机灵：“谁给他施火药了吗？他来我这里干什么？”见13一脸问号的样子，戴哥身后的张宁立刻上前解释：“老板，这个军官要见你。”随后，张宁便进入了看戏模式。这个女军官怎么又来了？今天的女军官情绪有点不对啊，看起来有点冷冰冰的。正在看着直播的郑子航看着弹幕有些懵逼，这意思是这女军官经常去13的5金店里，还经常签合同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怎么了，戴军官？什么风把你吹过来了？听到此话，戴哥的火瞬间就更大了。你的意思是说我经常来吗？不过回过头想想，他好像还真是经常来。没有，欢迎光临。随后，戴哥调整了一下心态。秦先生，我们军工部对你这个5金定位头显十分感兴趣。此时戴哥才想起自己是来求人办事的，所以瞬间就改了称呼。我们想申请带回去研究一下，不知道可以吗？一旁正在吃瓜的张宁顿时间就愣住了。卧槽，这是冲着我的头显来的。此时正带着头显的张宁慌了。老板，我都还没带热乎呢。13也愣了一下，这玩意没啥用，你们要我这5金定位头显干什么？无可奉告。这次的戴哥并没有要求摄影师关闭直播，所以直播间的吃瓜群众也了解了这件事。军方看上主播的5金定位头显了。头显？他们该不会要拿去做战斗机的头显吧？楼上少扯犊子，主播的头显怎么可能有战斗机的头显先进？怎么，你不愿意？见13有些犹豫，戴哥也着急了。齐先生，这东西对我们有很大作用，如果确定用处，那你将再为夏国增添一个贡献。其实不是13不给，如果给了，5金店的运营就要瘫痪。你有什么难处直接说。其实没什么难言之隐的，就是头显给你们后，我5金店的生意就要停下来了。此言一出，戴哥脸上的表情瞬间精彩了起来。就这事啊，你不用担心，这段时间内的亏损，我们军工院出了。戴哥一脸笑容，霸气地说道：“老板，都这时候了，还想着生意？不了，要是我做的东西被国家征用，我族谱能单开一页了。”此时看直播的郑子航懵逼了。军方看上了他的什么头衔？不会吧？难不成他真是摩托车改装大师？此时郑子航的心里更慌了。好吧，戴军官，借你们可以，但是你们研究完了一定要归还。戴哥一脸尴尬，13的话说的他们军工院就像强盗一样。随后张宁把头显交给戴哥，他便离开了。1个小时后，军工研究院里，戴哥戴上头显后，顿时满脸惊讶。这个头显真轻，而且戴着也很舒服。随后他就来到了模拟战斗机的驾驶舱，开始了测试。与此同时，模拟座舱的外面正在忙的林奇抬头看了一眼，而当看到大屏幕上的数据的时候，他愣住了。这数据 P 的吧？此时的林奇已经激动的说不出话来了。
看到林奇的不对劲，其他研究员也看向了大屏幕，顿时都是一副目瞪口呆的表情。如果戴哥的测试数据无误，那么我们现在的研究没有任何意义。是啊，我们现在可以直接坐等结果了。就在众人翘首以盼的眼神中，戴哥从模拟座舱里走了出来，摘下头显，看到所有人看向自己，他瞬间也懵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大家用这种表情看着我？林奇连忙快步走了过来，一把抓住戴哥的手臂。小戴，刚才你是用这个头显进行的测试吗？戴哥被如此激动的林奇给吓了一跳。是啊，林主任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你看看后面大屏幕上的数据。随后，戴哥转身看向屏幕，他的瞳孔巨震。这五金店老板到底还有什么是不会的？小王，你去看一下模拟舱的数据是否有误。这恐怖的数据，林奇首先要确认看是否是系统出问题了。小戴，这就是你之前说的那个头显吗？林奇的眼睛始终没有离开过戴哥手上的头显。是的，林主任。我能先看看吗？说着，戴哥便将头显递给了林奇。接过头显后，林奇便打量了起来。制作者是这方面的专家吗？为什么会增设红外摄像头和夜视摄像头？林主任，这个头显是一个五金店老板制作的。听到戴哥的话，林奇抬起头，一脸震惊地看向他。他一个五金店老板做这个干什么？别人做的这个头显原名叫五金定位头显。随后，戴哥给在座的讲解了一遍13制作的这个头显的用处。所以你是说他制作这东西就是为了提升卖五金的效率？可以这样讲。这时，小王满脸激动地从座舱里走了出来。直播卖五金，随手做的五金头显居然被军工院借走了，只因直播弹幕说这是世界上最先进的头显，结果他们就信了。军工院实验室，林主任，经过检测，咱们模拟战机座舱的系统没有出现任何问题。也就是说，上级安排的工作咱们提前完成了。众人一脸兴奋，有种天上掉馅饼的错觉。此时的林奇充满愧疚地看向戴哥。小戴，首先这里我向你道个歉，之前我确实没把你说的话当回事。说着，林奇朝戴哥深深地鞠了一躬。林主任，不用这样，咱们是一个团队，这是应该做的。此时的戴哥已经从心里原谅了林奇。其次，我要感谢你发现了这个头显，为我们节省了大量的人力物力。要不是戴哥发现这个头显，他说不准还在007呢。是呀，小戴，你真的是帮我大忙了。小戴真是我们的经理，把小戴调过来，真是调对了。随后林奇继续说道：有了这个头显，接下来要解决的就是 I 辅助系统的问题了。虽然我们任务进度提升了很多，但仍需继续努力。其余的研究员也点了点头。林主任，还有一件事没和你说。哦，什么事？你说。这个头显它有 I 辅助系统，而且这个辅助系统还很厉害。这个头显居然还有 AI 辅助系统。一众研究员惊呆了。经过我刚才的测试，我敢肯定，这个头显的 I 辅助系统比我们项目书上的强太多了。那好，小戴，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，我去测试一下。说完，林奇便转身走进了战斗机模拟舱。30分钟后，林奇测试完毕，他满脸震惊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还不知道战机头显可以如此智能化。随即，他又看向了戴哥。小戴，你一定要带我去拜访一下制作这个头显的大师。林主任，你是想学习这个技术吗？林奇老脸一红，然后点了点头。好的，林主任，你放心吧，我马上安排你和他的见面。随后，戴哥打电话将这件事和袁明章汇报了一下。老师，您还在听吗？电话这头的袁明章听完戴哥的汇报后，沉默了半天。在的，我是在想，我们真没有办法将13给挖过来吗？戴哥没有说话，他知道这个时候袁明章是在自己思考。戴哥，你觉得13这个人怎么样？其实袁明章想了半天，就是想把戴哥和13撮合成一对。他十分聪明，非常适合做科研工作。袁明章无奈地扶了扶额头。我不是问这些，我是说，你觉得他人怎么样？如果可以，你俩可以发展发展。听到袁明章这么直白地问，戴哥的脸瞬间就红了起来。哎呀，这事您老就别管了。听到戴哥的话，袁明章眼睛一亮，觉得这件事有戏。好，不提了。头显的事要抓紧去办。还有，鉴于13做出的贡献，我决定为他申请我们研究院的荣誉院士。电话那头的戴哥震惊的都说不出话来了。老师，13不是研究院的人，颁这个奖项是不是不合规矩呀？这有什么不合规的？他为我们研究院做了这么多，我们什么都不做，也说不过去。
听到此话，戴哥苦笑的摇了摇头。唉，自己什么时候才能成为荣誉院士呀？荣誉称号这个事，我们知道就行了，别外传，不然有心人很容易从中作梗。好的，但是头衔的事已经曝光了，我们该怎么处理？电话这头，袁明章一阵头大。还按照原计划来吧，说的时候注意措辞就行了。紧接着，袁明章嘱咐了戴哥一些话后，挂断了电话。半天之后，五金店仓库里，13正在改装摩托车，张宁则是在一旁打下手。毕竟头衔都被戴哥拿走了，也只能打下手了。五金店外，军车又来了。林主任，就是这里。那位大师就是这个五金店的老板吗？大师？哦，对。戴哥有些尴尬的点了点头。好，那我们进去吧。戴哥直接来到了五金店后面的仓库里。秦13，我们又见面了。听到熟悉的声音，13头也没抬，直接回应道：怎么，头衔研究好了，直接交给张宁就行了，这样他可以继续看店了。13以为戴哥是来归还头衔的。我就不起身招待你了，我现在挺忙的。听到这话，戴哥表情微怒。一旁的张宁立刻注意到戴哥不是独自前来，连忙推了推13疑惑的抬起头。13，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我们军工研究院的林奇主任。林主任，这个就是我给你说的秦13。戴哥俏皮的看向林奇，对方的表情果然没让他失望。什么？这个年轻人就是秦13？林奇确实是惊呆了，他没想到13会这么年轻。小戴，你没逗我吧？戴哥摇摇头。这个头衔的制作者确实是他，而他就是秦13。小秦，你好。林奇激动不已，上前握住了13的手。这人怎么这么热情？难道是因为头衔的事？什么情况？又来了一个军官？难道是流水的老人，铁打的美女？五金店里，小秦，那个五金定位头衔是你做的吧？是的。我们今天测试了戴哥带回去的头衔，经分析，其中的部分技术对我们军工研究院极具价值。林奇一脸兴奋，继续说道：我们想获得这些技术的应用授权，当然会支付相应的专利费用，不知你意下如何？此时直播间对面的郑子航懵了。13制作的头衔里的技术被国家看上了，你一个开五金店的，怎么什么都会？有挂。此刻郑子航是心里越来越没有底了。我这五金定位头衔有什么用？你这个头衔的一些技术有望用于战机头衔，但更多细节属于机密，无法公开。直播卖五金，军工院大佬亲自来我店里购买我的五金定位头衔，只因我这头衔可以让战机驾驶员手更远地导弹。五金店里，此时13的直播间里一片沸腾。我操！战机的头衔，找五金的头衔用来找敌机，这爽文都不敢这么写吧？而此时江宁也惊呆了。林老，既然这个头衔有助于军工院的研究，那你们只管研究就是，不用急着还给我。那好，秦小友，我们军工院就买下你这个头衔的技术，你看怎么样？13什么话都没说，直接点头同意。林老，如果我这个头衔有什么问题，您尽管来找我。不知你愿不愿意来军工院工作？林老，之前袁老已经和我说过同样的话，抱歉呀，我现在只想卖我的五金。听了13的话，林奇愣住了。这话袁明章居然之前就说过。随即他看向戴哥，戴哥点了点头。林主任，这话我老师已经给13提过好几次了。那好吧，这事我暂且就不提了。林奇也并没有强求，毕竟以后机会多的是。不过关于头衔这方面，确实希望秦小友你能去给我们一些指导和建议，顺便签订合约。建议不敢说，过去参观学习罢了。此时13的直播间里，很多水友要比13还要着急。卧槽，去军工研究院去提建议去，主播牛逼。军工院我还没有见过，我们能进去看看吗？戴哥心中十分无语。我们的新一代头衔依旧是按照13的来制造的，这有什么可参观？那好，过几天我们派车来接你。说完，戴哥和林奇便离开了。3天之后，13完成了摩托车的改装，当即打电话联系钱子峰过来取车。钱总，你的车改装好了，你看你什么时候有空过来取车？什么？改好了？这么快？钱子峰满脸激动。什么事？这么高兴？一旁的马赫疑惑地询问道：“让秦大师改装的摩托车改装好了，这么快？好，我这就去安排。对了，别忘了让那个郑子航也一起过来吧。”钱子峰并没有忘记13和郑子航的对比。1小时后，钱子峰来到了13的五金店门口，看到改装好的摩托车，他疑惑了：“秦师傅，这个摩托车看着貌似没多大变化呀。”13笑了笑：“外观看起来变化确实不大。”你试一试车，保证让你满意。此时的钱子峰早已经按耐不住，
装车去我的俱乐部试一试。秦师傅，跟我们一起去吧。当然。俱乐部一行人到达赛道，钱子峰迫不及待的。这提速简直了！怎么样？100公里的时间是多少？一旁拿着测速仪器的技师如同见了鬼一般，一脸不可置信的神色。马经理，这个数据我怀疑是不是仪器坏掉了？听到测速员的话，马赫直接来到了他身前。2.09秒，100公里加速仅仅2秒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他终于明白为什么测速员会说出这样的话，毕竟任谁看到都会觉得是仪器坏掉了。而此时13的直播间里，我的天呐，这起步不是飞起来了吗？不是，这么快的起步速度，居然没有翘头，真是太恐怖了。怎么样？其余各项数据测试结果如何？钱总的走线十分的完美，过弯时间比之前提前0.5秒。0.5秒，马赫再一次震惊，毕竟职业车手0.5秒是什么概念？他激动的都快要蹦起来了。看到神情怪异的马赫，13问道：“马经理，你看这车还有什么问题吗？有的话及时说，我继续完善，直到你们老板满意为止。”没了，这摩托车已经可以打败国外顶级赛车团队了。就在马赫正激动的时候，测速员吼了出来：“破纪录的，比钱总之前的记录时间缩短了11秒。”钱老板啧啧鸣笛玩家，主播快把改装战斗机提上日程。此时的郑子航人呆住，毕竟这个赌注结局已经注定了。随后，钱子峰将车停在赛道入口，因为车没油了。秦大师，这车改的让我太满意了。听到钱子峰的话，13点点头。随即，马赫来到钱子峰身边。子峰，要不要先看一看数据？看到屏幕上显示的数据，钱子峰震惊的无以复加。老马，这数据没问题吧？听到钱子峰的疑问，马赫笑了。数据没有问题。随后，钱子峰走向了13。秦大师，给我个卡号吧，我把钱给你转过去。行。紧接着，13将自己的卡号给了钱子峰。叮咚，夏国银行提醒你，到账500万元。邢大师，这500万不多，您先拿着。 13摆了摆手就要拒绝，钱子峰连忙说道：“在我看来，这车改装的值这个价，你就不要推辞了。要是你觉得多，下次给我们便宜点就行。”随后，13又叮嘱了钱子峰几句，便朝着郑子航走去。燕京军工研究院的会议室，说说吧，对于这款头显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院长袁明章在百忙之中抽出空来，参与了头显的研究会。老袁，我也就不跟你绕弯子了。实话告诉你，这个头显所具有的价值远超你我想象。听了林奇的话，袁明章的脸上露出了惊讶的神色。你身前那个文件夹是这个头显的各种数据，你先看看。袁明章点点头，顺手拿起面前的文件看了起来。这台头显各方面数据都远超上一代。袁明章继续点点头。这小子这么厉害，是不是下次直接可以让他弄战斗机了？目前没有一款战机能全部发挥这款头显的性能，正在研发的6代机可能需要做出一些改变，才能完美适配它。听到这话，袁明章霎时间瞪大了双眼。直播卖5金，6代机的制作，因为我的头显居然要进行设计更改，只因我制作的头显能提升15倍战机作战能力。此时，军工院一众大佬正在会议室研讨13的5金定位头显的数据。什么情况？正在研发的夏国6代战机居然要因为一个头显来进行更改设计？老林，这话可不行随便说，你给个准信，如果真的对咱们6代机有提升，我跑断腿也会联系各方配合。袁明章严肃地说道：“我可以拿我的荣誉做担保，这款头显绝对能提升我们6代机的综合作战能力。”看到林奇这样，袁明章也相信了林奇的判断。这件事确实有些离谱，你和戴哥将汇报材料准备好，我尽快报上去。翌日，13刚开启了直播，戴哥就光临5金店。13，老师请你去军工院一趟。13一脸懵逼，袁老有说什么事吗？事关国家机密，到了你就知道了。说完，13便和戴哥离开了，留下更是一脸懵逼的张宁和摄影师。老板又被军方带走了，军工院都藏了13小哥的家了。军工研究院，13听了林奇的话后，一时间呆在了原地。我本以为军方看上的是我的技术，结果看上的是我的头衔。林老，这玩意我个人制作跟不上国家的需求。那小秦，你看，我们3亿买断你的头显技术怎么样？13一脸震惊，他没想到这么一个破头显居然能值3亿。好的，林老，不过我有一个小条件。哦，什么条件？说来听听。你们研究完毕，把我制作的头显还给我，我拿回去给张宁看店用。一听13的条件竟然只是这个，林奇直接点头同意。
随后双方就签订了合约。小秦，既然合约已经签订，我想邀请你参加头显的后续研发工作。听到此话，13第一时间就想要拒绝，林奇又接着说道：“小秦，尊严只在剑锋之上，真理只在大炮射程之内。这句话你应该听过吧？”是的，您老。一个国家只有国强，家才能安定。而我们现在做的事，就是让国家变得更强。听到此话，13一愣。确实，您老，恕小子短视了，我答应了。毕竟这是13亲手制作的头衔，没人比他更了解这款头衔。您老，我的五金店暂时还离不开我，这样，你把战机头显需要的功能列个清单给我，我先设计一个初稿，你看怎么样？林奇思索了片刻，觉得这样的方法也行。好的，小戴，将我们的战机头显项目书拿给小秦一下。随后，戴哥便去取头显项目书。小秦，这项目书可是国家机密，千万不能泄露了出去。听到这话，13反而笑了。李老，你放心，今天我就在这里新出一版头显图纸，项目书我就不带出去了，这样绝对不会泄密。听了13的话，林奇人完全呆住了。我的天，你要不听听你说的是什么话？开国际玩笑。小秦，这东西没那么简单，没事，不着急，咱慢慢来。听了林奇的话，13一脸尴尬，感情是觉得我太自信了。不过在听了林奇的说法后，13又有些不太自信了。随后他接过头显项目书看了起来。1个小时后，13看完头显项目书。李老，还麻烦你帮我找一个能绘制电子图纸的地方。小戴，你带小秦过去吧。随后戴哥便带13来到了一台电脑面前，而13也开始了图纸绘制。期间，林奇忙完手中的事后，也过来看13绘制图纸。这是什么神仙记忆力？只看一遍项目书，居然就全部都记住了。夕阳西下的时候，13终于完成了第1版的图纸绘制。好了，这么快？林奇的语气中显然充满了不相信。这只是根据我个人的理解做出来的设计，我已经尽力了。此时的林奇依然满脸不信的表情，他来到电脑面前扫了一眼。一会儿过后，林奇瞪大了双眼。小秦，就目前来看，这个图纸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。此时，林奇一脸兴奋地看着13。我们先做一个成品，看看效果。那好，李老，中间有什么问题，直接联系我就行了。随后，13便离开了。1周之后，一众研究员围着新制作出来的头显。这就是13一天绘制出来的头显吗？我亲眼看到的，还能有假？随即，众人便开始了测试。3个小时后，测试完毕。林奇盯着测试报告，一脸震惊。所有的功能居然都测试通过了，这简直太神了吧！林主任，你确定不把13招进来吗？听到其他研究员的话，林奇也有些苦涩。你们以为我不想吗？我已经邀请过小秦了，不仅是我，院长也邀请过了，不过都被拒绝了。随后，林奇摆了摆手，不说这个了，看看系统对这款头显的综合测评吧。看到屏幕上最终显示的数据，在场众人无一不目瞪口呆。有了这个头显数据，我们的汇报铁定没问题了。林奇一脸兴奋地说道：“小戴，你们基于这个头显，马上做一个汇报材料，明天我们会议研讨。”好的，林主任。而林奇这边则是直接给13打去了电话。小秦，我是林奇。你好，有什么事吗？是头显有什么问题吗？如果有问题，您可以跟我说。没问题，不止没问题，我们对你设计的头显十分满意。哦，那你来电视。我们已经决定就用你的图纸来制作我们新一代的头显。真的吗？那我之前的那个5金定位头显是不是就可以拿回来了？林奇脸上的笑容瞬间凝固了。是的，我马上派人给你送过去。还有明天我们有个汇报头显的会议，希望你能来参加。好的，李老，明天我一定准时到达。随后13便挂断了电话。